英俊哥，我只是想让你好好的看着我，但是我已经无法再忍耐下去了。不只是弟弟，我要你完全属于我。英俊哥，果然认错了。英俊哥怎么可能在这里？怎么又想起他？分开这么多年，他应该已经把我忘了。我长得有那么可怕吗？太伤人自尊了。居然被帅哥抱住了，害羞死了。可怕了！救我！你弄脏我的鞋子了。真讨厌。长得这么帅，你真的是刑警吗？当然了。可不可以留你的电话？微信也可以呀。私人的联系方式可不行哦。今天的调查就先到这里，如果想起新的信息，可以到警局来找我。就这么走了吗？是他没错，我记得那个被撞的女生向他求救过。但是那家伙好像有点变态，居然就那样无动于衷地把女神丢在那里。有点变态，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呢？同学，请等一下，麻烦您配合做一下笔录。林默。你这混小子，这么多年都去哪儿了？知不知道我多担心？你到底是谁啊？我认识你吗？你……完蛋了，一定是我演的太假，被他看穿了，他肯定要发火了。为什么当时要问你是谁？这样不是太明显了吗？毕竟在一起那么多年，再说以英俊哥的长相，怎么说都不会是会被忘记的人吧？我好蠢啊！你到底是谁啊？我认识你吗？你有没有搞错？你不认识我？混蛋小子，亏我这么多年一直惦记着你。既然这样，我现在怀疑你和一起诈骗并肇事逃逸的案件有关，要求你回警局协助调查。诈骗？什么诈骗？我完全不清楚啊，我只是路过而已。少废话！等一下，不行的，英俊哥，教授还等着我送实验数据，我还不能走。哦，英俊哥。
掘坟墓说的就是我吧？他不是失了智，为什么一见到他脑袋就罢工了呢？态度再坚决一点，说不定就没这么麻烦。5年了，我还是没有变，还是这么喜欢他。要是像5年前离开他的时候那样，可是他那么可爱的人，永远都只能是我的哥哥。看资料上写的，你不是读的生物系，怎么又转行学表演了呢？没有，继续演啊！刚刚不是装的挺像样的？笔录我都做完了，可不可以？不行，我的问题你还没有回答，为什么突然失去联系，连我的手机号都拉黑了？我把手机弄丢了。你撒谎的时候就喜欢看脚尖，照顾你那么多年，想知道个理由过分吗？哥，别问了，我不想再说谎话。臭小子！我想说就算了，从小就是这样，真是个倔小子。我啊，被你吃得死死的，看你可怜巴巴的，让人没办法发火。哥还是和以前一样，那么好。我们就是好奇你挂在嘴上的宝贝弟弟。你们这群厚脸皮的家伙，吓到我家小孩就杀了你们！哇，长得很帅嘛，跟那个傲娇男完全不是一个风格，真的是兄弟俩吗？气死人！一个两个都长这么帅，不给我们留活路啊？喂，有没有听我说话？真是的！老大，难得你们重聚，不如带他一块儿去庆功宴嘛！求求你了，姑娘们好久都没见过小鲜肉了。不行，到那个地方还得坐地铁，我弟不能坐地铁。为什么不能坐地铁？闭嘴！管那么多干什么？我可以坐地铁，我早就不怕火车了。老大真的是命好，每个案子都办得这么顺利。还不是因为他长得帅，把证人都迷得神魂颠倒。你行你也上啊！明俊哥，我想先去下洗手间。去吧，我在门口等你。你们先去吧，我在这等着他。想不到5年不见，那孩子变化这么大，变高了，好像也变得更帅了，和小时候那个可爱的样子完全不一样。真是有种老父亲的心情啊。不过，我还是很想知道，5年前他为什么突然消失。毕竟，他小时候经历过那么不幸的事情。醒醒，醒醒啊！从那以后，他就开始害怕所有跟火车相似的车。如果再被乱七八糟的事纠缠，就太可怜了。该不会是父亲再婚，把他赶出家门了吧？唉，好烦。谁让我装大度，说什么不想说就不要说的话，搞得都没办法再开口问他。但愿这5年没有我在身边，他都好好的度过了吧。什么时候开始抽烟了？对身体不好。刚开始工作的时候，感觉无聊了就会抽一根。我们走吧，他们已经快到了。不然还是叫车过去吧。你真的没事吗？如果害怕，我就抓紧你的手。如果害怕，就抓紧我的手。可是，好歹我们2个大男人。你看那2个男生，好帅呀！是情侣吗？哎，气氛好尴尬啊。明俊哥，头痛吗？
别动，让我靠一下。怎么感觉这小子性格变得不太一样了？表面上不动声色，却让人觉得强势。干杯！啦啦啦啦啦！注意你们的形象啊，好歹也是公职人员。不管这些年你都去哪儿了，能再见到你，我真的太开心了。今后无论发生什么事，都要告诉我。不要再走了，好不好？哥，你醉了，不要再喝了。怎么可能？才喝了6瓶啊！不要小瞧已经成为社会人的哥哥我。英俊哥，哥，没人吗？英俊哥，啊？宝贝儿，好像有人来了。先到先得，他是我的了。识相的快点滚！哼，骚气的家伙！长得真漂亮啊，蓝色的眼睛。你是混血吗？真让人把持不住啊！等，你干什么？滚开！搞什么？懂不懂规矩？先来后到。英俊哥，醒醒！对一个喝醉的人出手，到底谁不懂规矩？他是你的人，他呀，一看就是经常出来玩的人。你紧张什么？英俊哥，你打断别人很扫兴啊！明明是他先勾引我的，还主动让我摸他的。放手！你弄疼人家了！你这个人到底怎么回事？神经病啊！从现在开始，除了我，没人可以碰他。关你什么事啊？你是他什么人啊？你用不着知道，你用什么地方碰过他，我会把他们一个一个全都切下来。开什么玩笑？这种话精神有问题吗？像是要杀人的眼神，这家伙是疯子吗？你赶快逃走！你走开！你个神经病！真他娘的倒霉，约炮都能遇到变态。来人啊！开门！来人！你跑什么？你别过来啊！我学过功夫的。先从手开始，还是脸开始？你不要担心，我的临床实验成绩一直是 A+，不会多切你任何一块肉的。救命啊！英俊哥，我有点难受。
但是不重要，我还能喝。我是伟大的我在这边。成年人。很快就到了，你稍微控制一下自己，别昏过去。今天的气氛蛮不错的，还要去下一场嗨吗？开什么玩笑，要累死了。那今晚去你那儿。好呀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死人了！英俊哥，我没事。现在好点了没？美女，我好喜欢你的眼睛，黑黑的，真好，不像我这样，我是蓝色的。我是林默，不是刚才那个女人。真好啊，真好看。刚刚那个也不是女人，真是醉得厉害，一见面就醉成这样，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放纵了？我记得她以前……哦，是我的小可爱啊！嘿嘿，嘿嘿，你去哪儿了？我找你找了好久，我找了每一个地方，学校、家里、那棵树，还有我车道那里，我还以为你死了。你让我好担心啊！英俊哥，那个……老赵，你说什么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太过分了！啊，我怎么了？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是我的错，你不要哭了。我喜欢你的眼睛。又来了，把我看成那个伪娘，你再胡闹下去，我就走了。不，你干什么呢？亲一下我才不算亏，难得遇到一个对我胃口的。你知道自己在干什么吗？我，这都是你的错。风吹的头好疼，昨天忘记关窗了。我家里有落地窗吗？昨天和他们庆功，然后喝多了，林默也在，但是后来发生了什么记不起来了。好像
还有个长头发的女人。哦，大概是和那个黑发的妹子回家了吧？年纪大不能再这么胡闹了，要是被小家伙知道，会学坏的。我去，什么样的女人会住这么豪华的房子？难道是白富美？完蛋了！啊！为什么睡在我旁边的人是他？昨晚发生了什么事？干杯！美女，你的眼睛真漂亮。你在向我搭讪吗？我这个是大直径美瞳哦，要不要试一试？你该不会是推销员吧？那你介意我去你家给你推销吗？那你可能要推销一整晚哦。小帅哥，你就打算这么坐着吗？陪陪我们嘛。我真的不会喝酒。等我一小会儿。走开，走开！一群饥渴的家伙，让我看看我家小孩有没有被人占便宜。英俊哥，你醒醒！英俊哥，英俊哥。我在想什么？对自己兄弟下手的话，我还是个人吗？轻轻点。所以后来呢？然后我们两个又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感觉下面不太对劲啊？我有种不好的预感。太糟糕了！我不会真的对他下手了吧？不会的，不可能！等一下，完蛋了！不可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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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可能！我这辈子再没有节操，都不会对弟弟下手的。只能确认一下了。到底还要多激烈？啊！你在干嘛？啊！我看你穿这么少，怕你着凉。怕我着凉还掀被子？你不会是在检查昨晚的痕迹吧？怎么可能？你把哥哥我当成什么人啊？你昨晚可是一直缠着我呢。缠着你？不会真的？老大，你去哪儿了？快回来局里，出大事了！挂了？怎么回事？我得赶紧回去。我的衣服太臭了，借你衣服穿一下。
英俊哥，你的手机又响了，要我送进去吗？你别进来，我自己拿。哦。在这里。被讨厌了吗？我先走了，回头再联系你。要我送你吗？你对这边的路也不熟悉。不用了，我叫个车就好了。得救了。哎呀，我这个糊涂脑袋，干脆都忘记不就好了？为什么又想起来了？昨晚上果然是干了蠢事，太尴尬了，简直不知道怎么面对他。要是没喝酒就好了，对不住可怜的小家伙了。算了，以后再想办法跟他解释吧，还是先解决当下的麻烦。哎，等等，怎么是个男的？我真是净干蠢事儿，这回麻烦了。太夸张了吧！哇，好有钱，居然真的穿了套房子在身上。这种人来我们学校干嘛？这不是前阵子在学校门口出车祸的那个女生吗？啊，太血腥了，她都不会害怕的吗？她生前做过遗体捐献，所以就这样血淋淋的送过来了。我看不下去了，啊，这画面太恐怖了。你休息一下吧。就算是天天泡在实验室，遇到这种情况也太离谱了。林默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？哎，林默，啊，我知道你是谁啊？你知道我是谁？我们走吧。尹才哲，20岁就取得了克莱登大学犯罪学博士，到 M 国联邦调查局接受训练，目前是 H 市的刑侦特调组组长。你今天来是为了在酒吧被杀的那个伪娘吧，师兄？连我曾经在这所学校就读的事儿都查到了，看来你是早有准备。我一向不喜欢做没准备的事情。这小子不对劲儿啊！明知道我来调查他，还这么冷静，一点都不像个乳臭未干的学生。想从他嘴里审出什么，恐怕很难。搞得连我都好像在他计划之内，真让人心里不爽啊！真是个难对付的家伙。不过，我跟你恰好相反，我就是喜欢做有挑战的事。你现在涉嫌一起刑事杀人案件，请你跟我们回警局协助调查。对不起，大蝶老师，但我实在忍不住。我昨晚喝的太多了，实在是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不过，就算我记得也没用，毕竟我当时意识不清，不具有主观判断能力。监控录像记录了你和林默是最后接触死者的人，伤人的瓷片上有林默的指纹和血迹，他和受害者生前发生过冲突，至于到什么程度还不清楚。虽然法医的初步判定是非外伤死亡，但检方至少也会以故意伤人罪起诉他。
林默现在是第一嫌疑人，最少要被监控48小时，除非法医那边拿出更有力的新证据。老大，你怎么一点都不着急呢？你的宝贝弟弟现在很危险啊！我再想办法了，可惜还没想出来。等法医报告吧，没有证据，就算是警方也不能随便定罪。老大，虽然你也是嫌疑人之一，但是我对灯发誓，绝对相信你是无辜的。可是接下来该怎么办呀？你成了涉案人员，组里没人管，大家全都乱套了。上层怎么说？大概是要派新的组长过来。唉，酒后误事。听说特调组的老大已经来接手了。特调组？又是闵才哲，那家伙成天跟我过不去，跟小学生一样，为什么偏偏选他？放心，我们几个都是你的死忠粉。绝对不会因为他又有钱又帅就叛变的。听起来分明就是已经叛变了。不好，林默现在跟闵才哲在一起。应该是这样。他危险了，我得赶快过去，不能让那个疯子来审林默。他可是有把嫌疑人打进医院的劣迹，这个疯狗。老大，你的脖子，小草莓。还有，这件衣服不是林默的吗？昨天你又在他家，难不成你们骨科啦？对，骨科？骨科就是……嘿嘿嘿嘿嘿！胡说什么？满脑子乱七八糟的东西。他是我弟弟，这件事绝对不许对别人说。嘿嘿，老大你脸好红哦，这可不像纵横情场的你哦。难道昨晚解锁了新世界？感觉怎么样？像话吗？一个女孩子说这种话，看来真是我平时太惯着你了。赶紧去催法医报告。什么也听不见，小家伙不会被屈打成招了吧？乖乖认罪，不然我杀了你！姓闵的，你给我出来！开门！再不开门，我就撞门了！英俊哥哥，我的天！像受伤的小动物一样，太可爱了。这疯子有没有欺负你？打你了吗？有没有咬你？要不要打狂犬疫苗？都是狗吗？就算对我印象不好，也不至于夸张到咬人吧？我没事的。喂，你刚才不是这样，也太会装了吧？这委屈巴巴的模样，分明就是被欺负了。他虽然有点凶，也没对我怎么样。小时候就是这样，受了委屈也不会说出来。果然还是我家那个可爱弟弟呀！哼！法医报告。法医在受害者的耳后静脉附近发现了针孔，化验结果显示，死者生前被注射过超过10毫升的高浓度酒精，死亡时间是当晚的11点，也就是我和林默离开后的半小时。血液中酒精含量达到0.50%就是致死量，如果是注射的话，几分钟内就已经死亡了，时间对不上了。没有证据，你申请不了逮捕令，赶紧放人！如果在他身上发现什么伤口，我一定让你爬着出去。但是现场伤人的瓷片上有林默的指纹，不管怎么样，他也摆脱不了嫌疑。拿反了，你慢慢看吧，我们走了。等一下，我有话跟你说，你让他回避一下。有什么话就在这里说。你第一天认识我吗？我什么时候跟你说过废话？你不是常说……英俊哥，我们走吧，不要听他的。闵才哲这个人真讨厌，要是能消失掉就好了。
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有人这么愉快地看着尸体的照片。死的不是我，我不应该庆幸吗？你至少应该有基本的同情心吧？对不起，那种多余的东西我没有。哼，也对，像你这样的人，怎么会对别人有一丝怜悯？还是说杀死他们的时候令你更兴奋？冷酷、情感肤浅、自我控制不良，典型的反社会型人格障碍，加上间歇性精神分裂，哼，你应该感谢你的主治医师，否则你一定会被判死刑。警官先生，不要太早下结论。我再说一遍，人不是我杀的。犯罪者是会撒谎的。未经审判证明有罪确定前，推定被控告者无罪，这是司法机构的基本原则。看来师兄对我存有偏见，是什么原因的呢？让我来猜一猜。昨天晚上接到警讯之后，你应该第一时间赶到了案发现场，除了搜查证据，还连夜看了监控录像。这么狼狈的一夜，却为了我大早晨换了套新衣服。像你这样刻意展现个人魅力，到底算求偶行为，还是防御机制？放屁！什么求偶行为？你当我是动物吗？所以你在监控里都看到了吧？我和英俊哥做了什么？我警告你，你最好离英俊远一点。你别忘了，要不是你当年失忆的缘故，杀害英俊母亲的凶手不会直接逍遥法外。注意你的用词，那也是杀害我母亲的凶手。你是在责怪一个受害人因为 PTSD 而失去记忆吗？如果我记起来了，什么？你恢复记忆了？没有。敢耍我？但是只要英俊哥想从我这里挖出凶手的信息，就不会让我离开他。你知道亲眼看着母亲被杀害的感觉吗？要不要试试？我可以帮你。没有这样的自觉，就不要试图用下半身喜欢他，因为你不配。你那些花哨的衣服和廉价的手表吸引不了他。光明从来不能救赎黑暗，只有黑暗才能互相包容。别天真了。混账小子，居然不知不觉地被他绕进去了。有过那种经历，怎么可能成长为无忧无虑的人？是我把他想得太简单了吗？你做不到和他站在一起，我可以。狗崽子！居然敢说我的全球限量路易莫奈特是廉价货，气死我了！哦，不是有话对我说吗？无论如何得让他知道林默那小子多么危险。我查了这几年的资料，关于林默，5年前他突然失踪，而他父亲，林氏医疗的最大股东，竟然没有报警，反而将消息压了下去。够了，这些我早就知道。大家吃饭各凭本事，你不会以为警局除了你都是尸位素餐吧？他失踪以后，我尝试过各种途径打听消息，无论是哪条道上的人，都对这件事守口如瓶。我甚至曾经怀疑是他父亲动的手，直到2年前他重新出现，以最高分进入国会山大学。可是从那时起，他身边就围绕着各种死亡案件，车祸、自杀、殉情。我不相信世界上有这么多巧合，一定有人故意在他身边制造死亡。有人？就是他在制造死亡吧？偏袒，这就是赤裸裸的偏袒！嫉妒使我质壁分离。你难道一点都没有怀疑过他？不然为什么一直调查他？该死！明明否认的话就要说出口，却都在嗓子里。我真的一点怀疑都没有过吗？这么多问题摆在眼前，怎么会没有怀疑呢？
我知道他对你来说很特别，但如果你只是把他当做弟弟，就不要露出这样让我嫉妒的表情。我对你……别用你哄女人的那套，我也是男人，听到这种话只会让我起鸡皮疙瘩。你根本不符合我挑选对象的标准。你的标准是什么？真的就这样上交警官证件了吗？没办法，调查期间涉案人员还是要避嫌，正好借这个机会，我也好好休息休息。小家伙在为我的事情担心吗？好可爱啊。说起来，这件事全都是我惹的祸，要不是我喝醉了，也不会害得你今天不能回学校。你不要生我的气就好。没有，不存在的，我怎么会生哥的气？哥一定很想自己去调查这个案子吧？虽然嘴上打着哈哈，但还是露出了很惋惜的表情。被他注意到了吗？真是体贴的小家伙。知道哥为什么考警校吗？为了查伯母的案子。因为我不喜欢努力啊。像你一样一直努力学习，考上一个顶尖的名牌大学，对我来说太辛苦了。我没有这样的耐力，倒不如靠体力考警校来的轻松。读书是这样，工作也是这样。我这个人没有长性，什么事都坚持不到最后，所以谈恋爱也是这样，很容易就分手了。既然了解自己是什么样子的人，就干脆不要抱有什么责任感，轻松的活着吧。糟了，我是不是说的太过分了？你不会觉得哥是个差劲的人吧？哥是个骗子，我不喜欢你欺骗我的样子。哎，看来真的长大了。你小时候不喜欢，从来不会说出来的。那哥喜欢我现在的样子，还是小时候的样子？这小子什么时候开始变得这么有魅力？糟糕，我在心跳什么？傻小子，你是我弟弟，我当然是都喜欢啊。那要不要和我交往看看？哎呀，真是的，怎么突然说这些没头没脑的话？这该死的暧昧气氛真让人抓狂！不要给我乱七八糟的期待啊！对我来说并不突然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宁愿5年前就这样问你，或者更早。明明是我先出现的，为什么英俊哥却总是选择别人呢？难道是我不够好吗？这伤脑筋。你的问题就在于你太完美了，高学历又聪明，不爱打扮却很惹眼，算是帅而不自知的家伙，又是有钱人的独生子。最重要的是，那双漆黑的眼睛像小鹿一样可爱。被他这样看着，我钢铁直男的心都要化了。这样的人谁会不喜欢呢？可是我，要是女孩子就好了，或者是大雕萌萌也可以。我胡思乱想什么？真是疯了！非要我说出我只是把你当弟弟这么俗套的台词吗？可是不斩断他的念想，最终受伤的还是他。我不想伤害他，无论是现在还是以后，到底应该怎么做才好？小傻瓜，并不是我总选择别人，我也有我的要求，你不在选项之内。那现在开始把我加进去。喂，不是应该问问我要求是什么吗？你怎么不按套路出牌？这不是一个可以打商量的事。如果一开始可以喜欢你，
我早就信。我不想在你嘴里听见不喜欢我的话。从现在开始，你每说一次，我就亲你一次，一直到你说喜欢我为止。英俊哥真的全都忘记了吗？我们可是曾经做过更过分的事情。更过分的事情？你干嘛？别过来！再来我真的生气了。看到我新买的小说了吗？突然找不到了，明明摆在桌子上，会不会忘在休息室了？哦。手机号应该就能搜到我家小可爱的账号吧？1998。他不像是会用其他方式注册的样子。搜索，果然是他的行事风格呢。这个时间加好友合适吗？该不会已经睡了吧？明明发生过那样的事，还向我表白了，现在主动加好友，会不会让他误会？但是我那么凶地推开他，好担心他会偷偷伤心。搞什么，混小子！哎，我真是个罪人，我怎么可以欺负那么可爱的孩子？我应该怎么做，才能让你既留在我身边，又不伤害到你？啊，这样想好自私啊！清醒一点，太英俊，你怎么变成这种贪心的人了？好痛！啊！发出去了，学校还来得及吗？啊！我真是笨死了！自卑型犯罪者吗？害怕成这样还要做坏人，你真的很矛盾。哼！别过来！求求你，放过我！为什么不提前了解一下我呢？陷害的话，至少现场要做得像样一点，漏洞百出。我们做笔买卖，你告诉我是谁让你来的，我也分享一个秘密给你。是。跟那家酒吧有关的所有人的资料都在这里面了。跟有钱人合作真愉快。凶手通过耳后静脉对受害人注射高浓度酒精，致使受害人在短时间内因酒精中毒死亡。耳后静脉的位置与发际线相连，位置隐蔽，连法医初查的时候都没能找到针孔。能想到用头发掩盖注射位置，说明凶手非常了解人体结构，有一定的解剖学知识。如果不是林默的话，还会有谁？酒吧来往的人社会关系复杂，想找到嫌疑人如同大海捞针。这辆车！居然是那个撞死女大学生的逃逸车辆，案发当晚恰巧又出现在酒吧外面，难道他一直跟着林默？一开始的目标就是林默的话，凶手为什么要搞这么多事？杀人、陷害，除了复仇，我想不到其他的理由。为什么？凶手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只要查到车的主人，一定会有答案。理财者警官已经拿到你杀人的证据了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你可以去毁掉证据。
可恶！为什么会这样？连警察都敢动，太肆无忌惮了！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这个案子太危险了，你不能就这样暴露在外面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住到我家，有我24小时保护你。詹姆斯·费伦认为，心理变态是3种因素互动的结果，3种因素就像是凳子腿一样，支撑着他的理论。额眶部皮质，以及包括杏仁核在内的前额叶皮质功能低下，基因出现多处高危病变，童年早期受过精神、身体或者性虐待。我们先天基因决定了个性的80%，而后天因素掌控了其余的20%。也就是说，每个人都有成为心理变态的可能性。而拥有变态基因的詹姆斯·费伦，通过母亲后天的培养，改变了成为一个犯罪者的命运。最近新出的动画看终于下课了。不知道累死了，什么都不想做。林默，你过来一下。我听说你最近没有继续接受治疗，为什么？已经不需要了。你知道我向来主张变态型人格是可以被治愈的，你对我来说意义超过任何一个实验案例，我不希望你轻易放弃。那些药，派博赛嗪、伍佛利多，会让我觉得很不舒服，思维迟缓、嗜睡，还有轻度的性功能障碍。我想保持清醒。发生了什么事吗？那些人又来骚扰你了？你打算怎么办？需要我的帮助吗？不必了，这是我自己的事。我逃避了太久，这一次，我要变成狩猎者。反社会型心理变态患者无法具有感情，也正是因此，一旦情感出现，他们反而超乎寻常的敏锐。这种情感可能是一剂良药，也可能是致命的威胁。是因为他的出现改变了你吗？说好的住到我那儿，结果还是跟着过来了。多么奢侈的房子啊！我工作这么久还住在平南区，这都是什么人间疾苦？哥就不要租房子了，这栋房子是妈妈留给我的遗产，很多年都没有人住过。自从我妈妈走后，我一直不太敢来这里。哥愿意陪着我真是太好了。这些年他依旧走不出那时候的阴影。明天你早上有课吗？要早起的话就不用陪着我了，早点休息，整理完我会自己去睡的。读物学，这也是你们专业范畴之内的吗？只是一时兴起，拿来看看。一时兴起？他也在研究酒精中毒吗？不如我带你去看看房间吧。我一个人住这间屋子也太大了。英俊哥说要保护我，难道不是要贴身保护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当然是和我睡在一起。睡在一起？真的要一起睡吗？虽说是2个大男人，但毕竟有过那样的事，也太尴尬了。要关掉床头灯吗？我怕开灯你会睡不好。不然我还是住隔壁吧，我看这里还挺多房间的。哥如果还是介意我那天在咖啡厅说过的话，就不要勉强自己。和坏人比起来，我更怕看到哥讨厌我的眼神。关灯睡觉。好疼！
不要，不要！好疼！不要，不要！打完这一针，你很快就能安静下来了。我不要打针，让我离开这里！放开！不要碰我！快拿开！林墨，你醒醒！林墨，去死吧！去死！林墨，醒醒！我是你哥哥。林墨，你醒醒！我在梦里做了什么？不是的，是我半夜不小心摔下床，自己撞伤了。你好好睡吧，我就在你旁边守着。哥，还不睡觉？学会撒娇了吗？哥会害怕我吗？别小瞧哥哥我哦，我在警校体训可是最高分，3、5个人都打不过我。以后有我在你身边，你不用担心闯祸了。我也不清楚为什么，他看到我就吓得晕了过去。林墨，我头好疼。哥，我们回家吧。当时英俊哥情况不太好，我担心他会脱水，就先带他回家了。按照凶手陷害林墨的手法来说，我们离开前，他一定也在洗手间内。可是洗手间外面的监控显示，除了你们，前后都没人进去。凶手用什么方式离开的？受害人在我们离开后半小时才死亡。一间酒吧的洗手间会这么长时间没人进出吗？哇，你们果然心有灵犀，这一点老大早就想到了。小梦，我让你查的怎么样了？我找到了，老板说酒吧本来有2个洗手间，其中一个经常堵塞，他找维修人员把旧的管道都换掉了，最近刚修好。所以在我们之后，有人把维修牌放回去了，直到受害人死亡后才被拿走。有2种可能，一种是激情杀人，一种是我们闯入了对方的计划之中。我相信洛卡德园里一定有线索还留在现场，我还是得再去一趟那家酒吧。米才哲那边怎么样了？找到袭击他的人的线索了吗？肇事车是拍到了，但车牌是假的。桥下确实有监控，可肇事者的位置被车挡住了，没能拍到。医院还是要派人盯着，对方如果知道米才哲没有死，会去找他的。上面专门派了个新警员去陪护，听说是这届毕业生里体训成绩最好的。闵组长醒了，闵组长醒了。让开！有人偷东西！嘿！妈的，小兔崽子！你以为你是警察吗？多管闲事！
我就是警察。警察了不起啊，还不是跟我一样是个穷逼？我不仅要做警察，未来还要做警察局长，选国家首脑。哇，大哥哥好厉害！努力改变这个世界。你他妈神经病啊！闵组长醒了，闵组长你醒了。有鬼！闵组长，闵组长，你醒醒啊！身体上恢复的比较好，但他脑部受到袭击，请不要给他太大的刺激。放心，我会誓死守护闵组长的人身安全。你就是新来的那个警员，叫什么名字？我的名字充满了阳光的气息和满满的正能量。我叫沈丧，丧父丧母的丧。喂，110吗？我要报警，这里有个神经病。我怀疑有人混进了警局高层。你发现了什么证据吗？内部问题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不然为什么派这个危险的小子在我身边？肯定是想杀我灭口啊！去！你自己发疯吧，我走了。别走，亲爱的。袭击我的家伙抢走了线人给我的名单，上面是关于那家酒吧的来往人员。我现在是半个瘫痪，调查的事情就只能靠你了。资料上有问题。我发现了一辆厢式卡车，就是那个肇事逃逸案的车。你好，以后多多关照。我有可能是未来的警察局局长哦。哼。喂，小子，你这么没礼貌会被打的哦。林先生好。去忙吧。是。哦，看来你是个大人物，那也不能没礼貌。不知道有跟人家回礼吗？医生慢走。你小点声，这里都是重症病人。对不起。你明明看到袭击你的凶手了，为什么不直接告诉太组长，让他抓人就好了？还去查什么？没有脚需要穿鞋吗？不用呀。所以你没有脑就不要思考，把手机给我拿过来。组长小心！多亏我眼疾手快，组长真是太让人操心了。上面派我来保护你的个人安全，那我们两个就是一个 team， 你做什么之前得通知我一声，你要有团队精神。闭嘴，话这么多。你硌到我了。我是年轻人嘛，就是这么让人惊喜。如果你的朋友可能背叛了你，你会怎么办？我没朋友。问你真的是多余。雷局，可以照计划行动了。这到底是什么？小梦，你去查一下案发当晚酒吧周围的停滞的车辆，找辆 DAF 的厢式卡车，记得不要打草惊蛇，发现痕迹先跟我汇报。明白。哥跟闵组长看起来关系很好，我要吃醋了。我跟他不是那样的关系，我们两个算是朋友吧。他虽然性格冲动，却是个莫名有正义感的人。刚进警局的时候，所有人都觉得我是出于私人恩怨，为了查我妈妈的案子，所以不让我跟凶杀案件，害怕我一时冲动惹麻烦。只有那个家伙，竟然当着大家的面训了队长一顿。责难受害者的孩子没有成长成你们想要的善良又爱好和平的模样，难道不是你们无能抓不到凶手，才让他变成这样的吗？有时间在这里叨叨，不如去把凶手抓起来。我还要去抓人，不奉陪了。一群虚伪的家伙。那次之后，他成了反面人物，局里的人都讨厌他的傲慢，
逐渐淡忘了我的事。糟糕，你说完之后我更嫉妒了。他和哥还有这样的回忆。告诉我是谁让你来的，我也分享个秘密给你。我不能说，他们会杀了我。我只是个小人物，他们派我过来盯着你。我只有这个，你真那么厉害，自己就能找到他们？衔尾蛇。连通风口都这么干净，有人刻意清理过。闵组长他们调查之后，酒吧叫过保洁公司清理现场，基本上找不到痕迹了。关灯吧。受害者割伤处血清素浓度上升，自由组织胺大量增加，说明他在被割伤时还活着。但地面上血迹的分布情况，受害者显然没有挣扎的痕迹，凶手可能用药物控制住了受害者。高浓度酒精注射会在注射点产生局部坏死，影响输液效率。挑选远心端注射，倒不如直接将酒精注射在心脏位置更方便。凶手的目的和他的行为南辕北辙，简直有点蠢。对于某些连环杀人凶手来说，杀人并不是目的，他们的目的往往是欣赏杀戮的过程，以满足变态的心理需求。不过你倒是提醒了我，法医报告上并没有写注射点坏死，而且切割伤处痕迹规整，看来凶手对尸体肤表有特殊的执着。那酒精的作用是什么呢？掩盖死因，比如隔离苯尿和二甲双胍与酒精同服，会引起低血糖休克甚至死亡。但这种症状会被醉酒反应掩盖。这个血迹也很不合理，如果切割处在动脉，墙上会有血液喷射点；如果只在表皮，不会有这么大的血流量。可惜不能直接检查尸体。这是中央空调的管道图，这里通向的每一个出口点，闵组长他们都查过了，全部被人清理过。死亡时间和尸体被发现的时间相距不过几分钟，来不及爬到更远的地方。最近的出口是旁边的女厕所。去看看。在受害人活着的时候折磨对方，让他一点点感受死亡，却又不能挣扎。凶手享受这种绝对压制的感受，就像上帝审判人类。这绝对不是他的第一个案子，手法和思路都太成熟了。对于这种反社会型连环杀人凶手，往往会有重回现场欣赏自己成果的行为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只要这家酒吧重新营业，没多久凶手就会混在人群中回到这里。那是什么？我上去看看。警察，你给我站住！东西在口袋里，我只是用它赚点小钱而已。女厕所里放针孔摄像机，混账小子这么下流！不是他不是心理变态。哎，能看出来的吗？不过这东西说不定能给我们提供新的线索。交给我们吧。老大人呢？老大，都搞定了，你躲在这里干什么？林默呢？车里呢，他不喜欢烟味儿。看来你们夫妇生活过得蛮和谐嘛。你现在的样子就像背着老婆偷偷抽烟的丈夫。真的这么狼狈吗？听上去有种浓重的中年大叔的味道。这不叫狼狈，这是幸福的偷懒。以前你的女朋友哪管得了你吸烟，他们巴不得天天哄着你，但总觉得你的心思不在他们身上，从来没见过你像现在这样这么在乎对方的感受。你这个比喻就很有问题。弟弟和女朋友怎么相提并论？老大，你再这么自欺欺人，我都要看不下去了。林默可没有拿你当哥哥的意思，再逃避下去，小心真的伤人家的心哦。我还要磕 CP 呢。打住，越说越离谱。那辆厢式卡车查到了吗？网络侦查科的人查过所有相关路段监控，一点痕迹都没有。
简直就像幽灵一样，凭空消失了。肯定是数据被人抹掉了。难道真的被闵才哲说中了？内部有人在搞鬼？这个案子要尽快查清，不然凶手极有可能在短时间内继续作案，还会有新的受害者。确定是连环杀人凶手？以对方处理现场的方式来看，一定不是初次犯案。只是我想不明白，这件事和林墨之间有什么联系？凶手为什么要陷害他？也许和林墨有积怨。得调查一下林墨的社会关系。这事还是我自己来吧，我在他身边比较容易展开工作。先走了，明天我弟弟还有课。连烟都不要了，体贴的要命，还死鸭子嘴硬。又回来了，停药之后附带的赠品，幻觉。我的时间不多了，不尽快把杂碎们解决的话，又要被迫和英俊哥分开。案子的事儿怎么开口比较好？毕竟闵才哲已经审过一次，追问的太紧，会让孩子产生逆反心理。他是用什么方法一眼就认出谁是心理变态的呢？难道心理障碍的患者之间有什么感应，所以让他被一群特殊的人盯上了？这种特殊的人大概会有个组织的吧，就像互助协会之类的。怎么了？脸色怎么这么难看？问他是不是被邪恶组织骚扰了，搞得像小说看多了一样。我好歹是个成年人，我不能再失去他，不管付出什么代价。怎么回事？突然间力气好大，没办法挣脱。我是不是看起来像个女人？不会，哥抓那个人的时候很有男子气概，我都要被迷倒了。最近怎么总是男人对我说喜欢，搞得我都开始怀疑自己的磁场问题了。英俊哥一上车就这样诱惑地盯着我，我很难控制住自己。哥如果不拒绝的话，我可能会做出更过分的事。好热，本来想说的话全都被打乱了。虽然组长有矫情有龟毛，脾气不好，还喜欢骂人，总是阐释别人做这个又做那个，求别人的时候一点好脸色都没有，除了长得帅一点优点都没有。但是我这正直的人从来都没有嫌弃过他呀。毕竟是我职场的第一个任务，我还没来得及尽职尽责，组长就死了。我的职业生涯刚开始就这么毁了，领导可能觉得我靠不住，以后再也没有重要的事交给我。我的一生就在默默无闻中埋没人生理想的无法实现，最后废话太多过完晚年生活。我也不喜欢这种气氛，我们走吧。你动作快点，你属乌龟的吗？长这么大只一点力气都没有。组长，这不能怪我，是你该减肥了。找死啊！我可是每餐都严格控制热量，每天坚持健身2小时的人，分明是你平时训练的时候偷懒，身体太虚了。可是你已经在床上躺了1周，肌肉摸起来都软软的。你给我闭嘴！你坐过来干嘛？开车呀！因为撞车驾照被吊销了，要不然我们找代驾吧。我要被你这蠢货气得心梗了！我上辈子到底做错了什么事，要派个傻子来折磨我？咬死你算了，同归于尽吧！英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林墨发现病历有问题，我就猜到了你要做什么。为什么要假死？你知不知道，凶手一旦得知你这个唯一的目击者死了，马上会恢复作案，很快会有一个人因为你的消失而受害。我也没办法，这是上面的安排。调配新任务之前，我要洗清身份。上面怎么能在这种时候把你调走？这个案子怎么办？该查的都查了，我又没看到凶手的脸，就算我留下也没有什么用。现在这个案子已经不在我管辖之内了。什么狗屁命令啊！这是特调组的事，
无可奉告。我难道不了解吗？警局里谁能命令得了你？要不是你现在不能动，我真想打醒你。什么任务比一条人命更重要？这世界上总有比一条人命更重要的事。你总是只关注眼前的正义，难道所有警察都像你一样仁慈，天天陪在变态身边，就不会有罪案发生了吗？你能盯住一个林默，盯不住所有人。仔细看看你的宝贝弟弟吧，反社会型人格是没有感情的，他们伪装的充满魅力，多情无害，但时刻在等待着作案的机会。这是来自基因的诅咒，你救不了他，只有法律。这些混蛋！太组长，不要太过分，不然别怪我不客气。记住你今天说的话，我一定会在凶手作案之前逮住他。我会用事实证明，你理论都是狗屁。警局内部出了问题，所有证据都被人毁了，没有新的案件，你就是抓到凶手也没办法起诉。不劳你操心，云才哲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局长让你在我这里躲几天，等身体恢复了再执行任务。我这里虽然有点乱，但是很温馨。你这里是狗窝吗？这么直白，毫不掩饰的嫌弃。这儿还是人类能待的地方吗？赶紧给我打扫干净！今天太组长好像真的发火了，你要不要跟他解释解释？轮得到你来教我？我其实是觉得太组长说的蛮有道理，不应该让那个凶手逍遥法外。我懂，像你们这样的资深探员，肯定早就有了周密的计划，准备放长线钓大鱼，将他们一网打尽。组长长得这么衣冠禽兽，绝对不会纵容犯罪分子的，我100%信任你的人品。文化沙漠呀，这小子非要这么组词吗？我对你的信任一点都不感兴趣。太英俊是不会因为我说了什么就改变对林默的态度的，他们的关系并非那么简单。10年前，有一个号称心灵捕猎者的连环杀人凶手，专门以情感受挫、精神濒临崩溃的女性为目标，利用催眠诱导受害者自杀。太英俊的母亲就是受害者之一。英俊的父亲是个外国人，和他的母亲在酒会上结识，两人一见钟情，很快闪婚。可惜没过几年，他的母亲就被抛弃，随即精神也出了问题，重度抑郁、酗酒、自残，时常不知所踪。突然有一天，英俊的母亲恍惚地回到家，告诉儿子自己又怀孕了。他甚至不知道孩子的父亲究竟是谁。无论母亲如何憎恨厌恶这个孩子，太英俊依旧将全部的爱都倾注在弟弟身上，希望他能够快乐地长大。可英俊的母亲却在捕猎者的诱导下，带着弟弟自杀了。受到了极大刺激的他开始疯狂寻找捕猎者的消息，追踪凶手的踪迹，直到在火车道上救下了林默。就像 Harry F. 哈罗的恒河猴实验中紧抓住绒布的小猴子。对于太英俊来说，弟弟是缺失母爱的替代品，林默是死去弟弟的投影，终其一生都无法逃过这份心理的桎梏。我最担心的是，像林默这种善于操控别人的心理变态，很容易便发觉他的弱点，利用这个来控制他，逼他走上绝境。可林默看起来不像是那样的坏家伙。那是因为你不了解他的过去。捕猎者的最后一个受害人是林默的母亲。那起案件之后，捕猎者便消失了。很多专家对他进行过犯罪侧写，除非捕猎者已经死了，只要还能开口说话，他就无法抑制杀戮的欲望。在众多猜测和评论中，有一个匿名帖子突然火了起来。他自称是捕猎者的狂热粉丝，认为林默作为唯一的幸存者，对于捕猎者来说有着某种特殊的意义。很可能他就是捕猎者为世人留下的继承人。心理变态还需要继承吗？他当这个是皇位吗？在很多犯罪者的心里，杀人如麻的捕猎者是精神领袖，就算自欺欺人，也宁愿相信捕猎者将世代传承下去。林默作为一个被万众期待成为坏人的心理变态，你觉得他变成好人的几率有多大？我不知道，但总归还是有可能的吧。话说组长怎么对他们的过去这么了解？平时多去档案室里翻翻资料，别总是张嘴等着别人教。我饿了，我来做饭。我一定要把你从特调组踢出去！有我没你，有你没我！
哥，怎么睡在这里？小心着凉。我实在是太累了，不知不觉就睡着了。今天去了受害人的公司，被他们赶出来了。先生，没有证件，您不能进入。他们跟我要警官证，我没有。可是想要拿回证件，我就要复职，要复职就要破案，去破案又要拿出证件，简直是死循环，头疼死了。要不要和我一起去国外旅行？刚好我这阵子没有课。啊？为什么突然要去旅行？我不想看你那么辛苦。哥之前不是说趁着休假好好歇一阵子？我觉得是时候学习一下民警官，放下与自己无关的案子。你怎么会说出这样冷漠的话？就连你也觉得别人的生死与己无关吗？糟糕，一定是和姓闵的吵架的后遗症。我居然想也没想就脱口而出，仿佛在责问他一样。他和闵才哲不一样，他对别人的情绪是没有感知的。我这样说一定会刺伤他。快说些什么解释一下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，毕竟我也涉及其中，不应该。不用紧张，我没有同理心，也感受不到受伤和难过，哪怕对方死在我面前，在这里都毫无波澜。但这是与生俱来的，并非我刻意寻求，我改变不了的。我的人生像一个被蒙住双眼的人，看不到周围的色彩，孤独地行走在世界上。那家伙好像有点变态，居然就那样无动于衷的把女生丢在那里。这种人好可怕，三观有问题，离他远一点。精神病人很危险的。变态，去死吧！看到他就恶心。我看过太多虚伪的嘴脸，那些人口口声声说着盲人应该得到谅解和关爱，转头却露出一副嫌弃的嘴脸，咒骂瞎子为什么出现在自己身边。只有英俊哥是我唯一能看到的光和希望。是我的错，我不该那样说。无论如何，我都会一直陪在你身边。可是哥哥不是一直在逃避我吗？不管我说多少次，哥哥都无法相信一个具有反社会性人格障碍的人可以爱上你。原来他纠结的是这件事。再逃避下去，小心真的伤人家的心哦。果然还是我逃避的态度让他误会了。我只是担心像我这样三心二意的人会伤害他，毕竟在感情这件事上，连我都搞不清楚自己到底想要什么。讲实话，如果是林墨的话，在一起也不是不行。也许我可以尝试一下。尝试什么？哥不说得清楚一点，我会误会的。为什么偏到这种时候开始迟钝？是故意的吧？好丢脸。那个，我们交往吧。我不愿意。我被拒绝了。英俊哥一直以来交往的都是女孩子吧？决定和我在一起，想必是下了很大的决心。可我不想哥哥为了安慰我做出令自己后悔的决定。怎么能是安慰呢？我们不是已经那样了吗？兄弟之间不会做那种事吧？对不起，因为我的事给哥哥增添了困扰，我会调整好自己，让我们之间回到原本的关系，不会再纠缠哥哥了。我以后睡客房。这小子说完就走掉了，完全不听人讲话的。明明是我被表白，怎么会有种被甩的感觉？总觉得哪里不太对劲儿。已经走了吗？林先生，这边请。饶了我吧，徐先生，钱我一定会还的。明天
明天我就让我老婆出去卖，无论如何一定会把赌债还给你，求求你了，求求你，放过我吧！卖老婆，人做到你这个地步，真是无耻啊！组织的钱怎么能让你白花？至少说点儿我们更感兴趣的话呀！这只手直接砍掉太便宜你了，还是一根一根剁掉指头更适合你。别闹了，像个疯子一样。我有事求你，哥。啊，真讨厌，来的真不是时候。你这小子总是没眼色，我正玩得开心呢。我差点就兴奋起来了，气氛全给你毁了。你不直呼我名字的时候，准没好事。怎么样，我亲爱的弟弟终于想明白了，看清楚了该站哪一边吗？我要见衔尾蛇组织背后的老板，其他的条件随你提。要知道，你不接受继承人的身份，组织里是不可能帮你的。那就是说，你接受了。欢迎回家，我亲爱的弟弟。真爽快。老大，衔尾蛇的那些人背后可是有教会撑腰。教会怎么了？你害怕上帝半夜来敲你家窗户？可是教会的神父是宋议员的弟弟，我们的赌场都靠宋议员在照顾啊，得罪他们恐怕不合适。啊，这么说来，那是应该尊重一下上帝。替我点个花圈，送到教堂去。花圈？您真的打算帮林默啊？你跟了我这么多年，居然说出这种无情的话，太让我失望了。他可是我唯一的弟弟，我们是血肉之亲。如果他被人玩死了，那岂不是快乐加倍？真是的，还要来问多少遍？302的那个人不男不女的，每天晚上带人回来。我这么大年纪，成天听得嗯啊的，像话吗？其他都不管一管的，幸亏没死在家里，不然连这里的房子都租不出去。见过几个衣冠不整的男人从他家出来，好像那天还有个女人。哎，社会宽容度提高了嘛，这种事是人家的私人生活，跟我也没什么关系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要去上班了。这个人你们有印象吗？没见过，不知道。你说啥？你大点声，我能听见。我眼神也特别好使。林默这小子，从昨晚到现在一句话都没和我说，连个消息都没发，是在故意赌气吗？被拒绝的明明是我都没说尴尬，反倒是他先躲着我。老大，你一天都没吃东西了，这样下去，还没破案，自己先倒下了。我知道闵组长的死对大家的打击都很大，但是，饭还是要吃的。还是不要胡思乱想了，晚上回去的时候跟他好好谈一谈。偷拍的录像里只有单个隔间的画面，唯一能看到的只有缝隙中露出的一只脚，白色 TT 牌帆布鞋，估测码数是37码左右，看鞋码很可能是个女人。老大，你有没有在听我说话呀？我记得受害人唐野的取向是男性吧？那个从他家出来的女人，你们调查过吗？闵组长查过了，是他的前妻，叫李玲，是新民银行的职员。那天是去找唐野要抚养费。
唐野结过婚，还有孩子，他不是……说是前妻也不是很准确，两个人其实没有婚姻关系，只是依靠私下协议共同抚养了一个孩子，确切的说，应该叫前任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女人知道唐野的取向，还是决定跟他生孩子？倒也不是的，李玲是在抓到唐野和男人开房之后才知道真相。我们调查的时候，李玲情绪很激动，甚至对着警察扬言要去鞭尸，可见留下多大阴影。这么看来，他前任有足够的杀人动机。丑话说在前头，随便你们怎么处理，我绝对不会去认领尸体。我劝你们也别浪费时间和精力了，那种人死了活该，有什么好调查的？简直是浪费公共资源。他的脚目测还不到35码，但也不能排除故意穿其他码的鞋子混淆视听。唐野遇害的当天，你为什么去找他？之前不是说过了吗？我去要孩子的抚养费。为什么不打电话或者直接转账，非要自己跑一趟呢？哼，说什么天真的话呢？那种人渣，钱都花在乱搞上了。要不是我堵在他家门口，恐怕1分钱都拿不到。唐野还有其他的亲戚吗？没了，他的父母早在20年前就跟他断绝了关系，现在是死是活都不知道。介意我问一句吗？你为什么愿意和他在未婚的情况下生下孩子？这种事跟你们有关系吗？管太宽了吧。据我所知，唐野生前买了一份人身保险，受益人是你的儿子。你不会以为我为了保险杀了他吧？我那天整晚上都在家里，我儿子可以作证。哼，如果是我干的话，我一定先切了他的那玩意儿。至于孩子，告诉你们也没关系，反正他人都死了。怪只怪我当时太年轻，着了他的道。还有衣装体嘛，这件事我是知道的。我们是在漫展上认识的，他是一个展台的 coser。刚开始觉得和他谈恋爱挺刺激的，还专门让他穿女装陪我去见朋友。没想到他不只是个变态，还是个弯的。他千方百计骗我说一定会跟我结婚，要我给他生个孩子，结果只是因为他有肾病，想要个孩子当肾源。这个人实在太无耻了。37码。叔叔阿姨好，妈，我晚上还有课，想吃点东西。没看到我在跟警官说话吗？自己去弄个泡面，别来烦我。我说到哪儿了？哦，说到孩子。笨手笨脚的就会给人添麻烦，跟他该死的爹一个样。我还是去看看吧。烫到手了吗？我没事儿。我爸爸的尸体还没有人认领吗？这……妈妈说我的爷爷奶奶早就死了，这世上除了我，他再也没有其他亲人了。无论父母之间有怎样的恩怨，最受伤的永远是无辜的孩子。现在我也没有爸爸了。严俊哥哥，我没有妈妈了，他们都嫌弃我，说我是个怪胎，以后我该依靠谁在这个世界上活下去？小默默乖，哥哥保证，以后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我都会在你身边。严俊哥哥，要记住你说过的话，没有你，这个世界对我来说毫无留恋。怎么突然想起林墨来了？我来帮你处理一下伤口吧，有医药箱吗？在那里。林墨这小子从小就喜欢黏着我，总是说离不开我，却3番5次把我推开。5年前的失踪是这样，突然也是这样，那到底在想些什么？幸好伤口不大，这样涂了烫伤膏很快就会好的。啊，这是……老大，你觉得这个李玲是凶手吗？不可能是他，他的手一直在颤抖，厨房又摆了很多酒瓶，明显是长期酗酒引起的周围神经损伤，根本无法完成耳后静脉注射这种精准的操作。倒是那个孩子，似乎还有秘密瞒着我们。唉，忙了一天终于回来了。
这女人是谁？为什么从林墨家里走出来？哼，林墨家洗澡，那个女人又刚刚出去，这种场面怎么看都是像刚发生过什么的样子。该不会昨天才说要放弃我，今天就另觅新欢了吧？难怪上一次他表现得那么熟练，难道说已经身经百战？不过他倒是已经到了该交女朋友的年纪。糟糕，胸口好闷，觉得自己像是被水乱中气了。英俊哥回来了，要不要跟我一起吃晚饭？哦，刚才出去的美女是你朋友吗？哦，我的意思是还挺漂亮的，怎么没跟你一起吃饭？哼，她呀。这个笑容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我都没见过？他只是帮我送份材料而已。哥哥身上怎么会有股奇怪的香味？嗯，什么味儿？我怎么没注意？强烈的迷似的气味，微果香，应该是乙酸乙酯。那是什么？是一种香精，大多用在染料、药物和香料里。你身上的味道更像是化妆品。哥哥今天去见了女人吗？这句话应该我先问你吧，你到底跟那女人都干了什么？倒是都没有近距离接触。哦，唯一接触到的只有那个孩子。怎么回事？自从被拒绝之后，看他的每个动作都不对劲。他们两个认识？见过几个衣衫不整的男人从他家出来，好像那天还有个女人。这是这个月的伎俩，记得按时吃。啊，你是那天的警察叔叔？草酸艾司西泰普莱，又叫莱士普，是一种新型抗抑郁类处方药。你们两个得跟我回警局一趟。喝点水吧，我们只是例行调查，不用太紧张。你跟郑岩这个人是怎么认识的？郑叔叔是个好人，他一直在帮我。我妈对爸爸一直充满怨恨，她从来不允许我跟爸爸见面。直到1年前，我跟踪妈妈，终于找到了爸爸的住址。我天真的以为我们父子团聚是件好事，可是原来爸爸他从来没有想要见我，他也觉得我是个累赘。也许妈妈不让我见他，是为了我好。虽然听妈妈说了很多次，但真的见到爸爸穿着女性的衣服站在我面前，我还是有点接受不了。从那之后，我发现自己对女性的衣服越来越感兴趣，有时候甚至想要偷妈妈的化妆品用。我害怕自己变成爸爸那样。妈妈说做那种事的人都是让人恶心的变态，可是我又控制不了自己的想法，实在太痛苦了。我讨厌自己，最后甚至想到了去死。是郑叔叔救了我，他想方设法帮我拿到免费的药物，每次吃药之后，我的情况就会好转。这1年里，他一直在默默帮助我走出自杀的阴影。难道说郑岩真的只是为了帮助李乐？他并不想帮李乐。抗抑郁剂不适合儿童和18岁以下的青少年。临床上来讲，莱士普反而会增加18岁以下青少年的自杀频率。郑岩故意诱导李乐，误以为自己的异装癖是抑郁症的表现，然后长期服用他提供的抗抑郁药物，陷入不断自杀的恶性循环，变得愈发好操控。这也太卑鄙了！他是心理变态吧？连个孩子都要利用，到底是什么深仇大恨？不，他不是。有个人匿名送到警局一份资料，
是郑岩的个人调查资料。他不仅是医科大学的高材生，原来还是唐野涉及的强奸案件的受害者家属。这些东西到底是什么人送来的？都说是匿名了，人早就不见了。不是郑岩杀的。你说什么？哎，你去哪儿？不跟你哥打声招呼吗？奇怪，怎么感觉组长不在的时候，他就像变了个人？你知道郑岩作为医药销售，私下赠与处方药是违法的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我不能去医院，医生会通知我妈妈的。如果他知道我跟爸爸是一样的人，他一定会崩溃的。这些事情都是我爸爸的错，如果不是他，我才不会变成一个异装癖的变态。我虽然没有相同的经历，但我能理解你的感受，因为我的父亲也是个人渣，他不光欺骗了我母亲的感情，还偷走了她所有的积蓄。小时候，我母亲也很讨厌我，因为我长得和父亲太像了，无论眼睛、发色还是外表，我越长大就越像他。每当母亲看见我，她就会想起她最憎恨的那个人。有天夜里，她甚至尝试杀了我。如果不是邻居听到我的挣扎声而闯进来，我大概已经死了。我花了很长时间抗拒我父亲给予我的一切，但却一次又一次绝望地看着自己做出和他一样的选择。我也曾经厌恶过自己，但是这些都会被时间抚平。我现在仍然在努力摆脱他的阴影。我相信我可以选择自己的人生，可以让自己不成为父亲那样的人。我想你也可以做到。我真的还有机会吗？看看我，很多人帮助过我，警察、医生，还有朋友们。相信我，你可以摆脱心理上的阴影，重新变得健康阳光。对不起，我还是不能说。李乐显然知道内情，我觉得他在包庇郑岩。不过这孩子也怪可怜的，在这种异常的家庭环境下长大，很容易会产生心理问题。唉，没有什么能毁掉下一代，除了上一代。林默说过，唐野当时因为受到惊吓，所以晕了过去。我怀疑唐野晕倒并不是因为受惊过度，而是药物原因。老大，检验科结果发过来了，你说的没错，唐野确实因为药物作用才晕过去的，他包里的药被人调包了。是什么药？青氯噻嗪。真正的死因也许是口服大剂量的青氯噻嗪引起的休克和昏迷。又是郑岩负责销售的药品。2年前弟弟自杀身亡后，你突然放弃泉州中心医院的工作，跑到 H 市做医药代表，并且以高出市场价1倍的价格租下唐野的隔壁。关于这一点，你有什么想解释的吗？没错，我接近唐野确实是为了报复他。我弟弟被他性侵之后患上了抑郁症，我母亲也因此病重，他应该为我所承受的痛苦付出代价，但这并不代表我就是杀人凶手。他死的那天，我根本不在本地，我在 B 市参加学术研讨会，参会的人都可以为我作证。你当然不是我们要找的人，我们要找的是一个20岁左右的男性，拥有能够压制唐野的健壮身体，具有偏执型人格障碍，缺乏自信，无法自己策划谋杀，所以需要你来帮他做计划的凶手。他对唐野同样抱有极端的憎恨情绪，想要通过折磨致死来给他施加和自己相同的痛苦。我说的对吗？所以你们找到这个人了吗？郑岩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。教唆杀人和参与谋杀同样是重罪，告诉我你的同伙是谁？唐野是个彻头彻尾的人渣，他说谎无度，骗婚、滥交，性侵男性，他身边的每一个人都因为他的存在而饱受煎熬，难道不该死吗？我弟弟作为受害者，该白白遭受那么多年的折磨吗？太警官，我听说过你的事。换个角度来说，如果遭受这一切的人是你的弟弟，你作为一个警察，却因为没有证据，不能将坏人绳之以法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弟弟一步一步走向崩溃，你会怎么做？你作为一个警察，却因为没有证据，不能将坏人绳之以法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弟弟
一步一步走向崩溃，你会怎么做？我会竭尽一生和他们抗争，让他们受到法律的制裁。这世界上虽然没有绝对的正义，但我清楚，我和我的亲人需要的是让正义得到伸张，而不是依靠复仇让更多人陷入不幸。你想过你躺在病床上的母亲如何承受再失去儿子的痛苦吗？患者多器官衰竭，病情趋于恶化，随时可能危及生命。我希望你做好心理准备。他已经听不见这个消息了。林先生，关于郑小杰的资料全在这里了。喂，英俊哥，医院档案里并没有为郑岩的弟弟开过死亡证明的记录。郑小杰2年前自杀身亡的消息是假的，因为对死者的极端仇恨造成的偏执障碍，曾经被性侵的遭遇也导致了他缺乏自信，情绪不稳定。为了复仇而强迫性增加锻炼，使得他虽然身材矮小，却拥有了在体力上压倒性的优势。郑小杰才是那个符合你侧写的嫌疑人。凶手就是你弟弟，对不对？我不会再回答任何问题，我需要见我的律师。经历了第一次杀人之后，任何微小的刺激都可能引起郑小杰的应激反应。小梦，你去发布郑小杰的逮捕公告，必须警告公众，不要和他发生正面冲突。是。郑小杰缺乏自主能力，以他的精神状态，很难长期维持一份稳定的工作。郑岩一定会在经济上给予他帮助。星源，你去调查一下郑岩的银行账户，注意转账记录。是。等等，明明是报复性杀人，为什么在已经确认了受害者必死之后还要割伤他呢？这并不是初次作案的特征，这一点上还是解释不通。组长，小区物业的那个大爷送来的，说是这个人先前在唐野居住那个单元附近徘徊。他上去追问的时候，那人扭头就跑，他们以为是小偷，追了半天只扯下了外套。那个人长什么样子？他说身高很矮，但是肌肉却特别显眼。应该就是郑小杰。把之前酒吧洗手间的装修图纸再给我看一下，还有其他楼层的建筑图纸。这件衣服上的标志和装修公司一样。原来郑小杰参与了施工，如果他对建筑结构熟悉的话，一定能找到别的出口。你们看这里，我们下意识觉得女洗手间和男洗手间的布局应该是镜面相同的，但按照这栋大厦的上下层图纸来说，男洗手间内部明显比上一层楼缩短了50公分。建筑公司用钢架结构在有窗户的一侧做了假墙，将原本的窗子遮挡住，就造成了假墙和背后墙面之间有一个供一人通行的空间，而原本的窗户位置只用了空心砖填补。只要郑小杰再移开假墙上的瓷砖，就能通过这条通道直接从背面破墙离开。我们得重新去现场验证一下我的猜想。就算是这样，郑小杰自相矛盾的杀人手法还是让我想不通，问题到底出在哪里？你们不论断人，就不被论断；你们不要定人的罪，就不被定罪；你们要饶恕人，就必蒙饶恕。耶稣又用比喻对他们说：瞎子岂能领瞎子？愿主保佑你。不都要掉在坑里吗？是郑小杰。找到作案工具了，杀人用的输液器，还有破墙用的锤子和平凿。可是工具准备的这么齐全，他又怎么会死在夹层里？组长，你得过来看一下，这里还有一件东西。这只针管刚刚从尸体上掉下来，看起来有点眼熟。注射器里残存的液体是麻醉剂和致幻剂的混合物，目前能确认的成分是氯胺酮和麦角酸二乙胺。按照成分分析，应该和10年前心灵捕猎者系列案件中遗留下来的注射剂是一致的。这种药物会使人产生强烈不愉快的心理反应，正常来说，受害者会发疯、自残，甚至自杀。
但同时因为麻醉剂的加入，使得受害人在承受极端精神折磨的同时，却四肢瘫软，无能为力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死亡反而对他们来说是一种解脱。有外伤吗？真正的死亡原因是什么？除了在移动受害者的时候造成的表皮擦伤以外，没有防御伤，也没有折磨和捆绑的迹象。死亡时间几乎和唐野一致。死亡原因是心肌纤维撕裂，心脏出血导致的心跳骤停。这种状况更像是因为精神折磨而被吓死的。凶手动作迅速并且果断，目的性明确，要将受害人折磨致死。这和唐野尸体被切割放血的逻辑一致。看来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郑小杰在杀害唐野之后，被另一个真正嗜血且手法成熟的变态杀人凶手捡了漏。真正的变态杀人凶手，难道说捕猎者又回来了？这一次他似乎更加丧心病狂。对不起，如果可以，我也不希望你看到这样的照片。我也有兄弟，我能感受到这些东西带给你的痛苦，但是我需要更多的细节，才能找到真凶。为什么？明明都已经到了最后一步，他答应我，只要这件事过去，就去国外读书，重新开始新的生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好人就不能好好活下去？你知道我弟弟有多善良吗？他被强奸的第二天，回到家里，不敢让我知道，偷偷跑到卫生间里一直洗澡，甚至还责怪自己做错了什么。从那之后，再也没穿过短袖的衣服。如果不是唐野对别人炫耀自己的战果，周围人开始用怜悯的态度关心他，他甚至不知道是自己受到了伤害。该死的人不是他，该死的是唐野，还有愚蠢的我。如果不是我当时坚信警方还可以还小杰一个公道，就不会怂恿他公开起诉唐野，让他的痛苦被所有人当成茶余饭后的谈资，害得他精神崩溃。我不会再相信任何一个警察，你们只会站在局外人的立场上说那些冠冕堂皇的废话。你不是说了解我的事吗？那你现在可以忽略我的身份，把我看作一个和你一样充满私心、冲动不理智的哥哥。你难道没有发现吗？现在这个房间里只有你跟我两个人，这个案子同样涉及到我弟弟的清白，不管付出任何代价，我都会找到凶手，包括为了得到真相，对你使用非法手段。这是我最后一次相信警方，如果你令我失望，我一定会让你尝到和我一样的滋味。我认罪，所有的一切都是我设计的。从2年前小杰自杀，向媒体透露死亡的假消息开始，我已经做好准备要杀了唐野。后来的过程你猜对了一半，事实上当天将唐野随身药物换掉的人是他的儿子，协助小杰逃跑的人也是李乐。难怪女洗手间因为装修已经控制了很久，还恰巧有人去放摄像头。你打算把杀人的罪行交给李乐，对吗？没错，本来我想让李乐实施杀人的计划，我手把手地教会他如何配药，如何注射，但那个蠢货却因为自杀把右手的神经割断了。无奈之下，我才不得已让小杰去做。知道这件事的除了你和郑小杰、李乐，还有其他人吗？没有，不过在我开始调查唐野的时候，我收到了一封信，信里有唐野的全部个人资料，还有一笔钱。对于并不富裕的我来说，至少可以支撑我和弟弟5年的生活。这也是为什么我可以花高价租下唐野的隔壁。那封信就在我家的保险箱里。老大，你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你真打算跟他同归于尽。还好这东西没用上。小孟，申请搜查令，我们要把郑岩家里的信取出来。不必了，局长。既然杀害唐野的凶手已经找到了，这个案子就到此为止吧。后面的事情我会交给其他人。可是杀害郑小杰的凶手还没……你作为待休警员，有办案的资格吗？结案公告的媒体会你也不用去了，会有人替你。你回去休息一下，准备复职吧。我明白了，但是我还有个请求。
林墨，这是血迹。林墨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是林先生吧？宋牧师会在会客室等你。您稍等，宋牧师马上就来。你已经到了吗？我这边有点事情耽误了，很快就会赶到。我到之前自己小心点哦。这么正大光明的摆在桌子上，看起来不像什么神秘组织。林先生也对我们的药品感兴趣吗？药品？没错，衔尾蛇意思是自我吞噬者，也象征着无限大和循环。柏拉图形容衔尾蛇为宇宙的始祖生物，它是不死之身，并拥有完美的生物结构。因此，我们的药也致力于增强生理机能，延长寿命，达到青春永驻的效果。听起来像是非法传销组织。不，我们的药物只向有能力购买的人提供服务，大概只有政客、财阀才能享受得到。不过，以林先生林氏医疗继承人的身份，我很愿意与你合作。我这次来并不是为了这件事，我想找一个人，目前看来应该是你们的顾客之一。对不起，顾客的信息是保密的。况且我今天见你是看在徐秋的面子上，我们之间的账该还还是得还。我们之间的账？送这种东西来教堂，也太目中无人了。小子，你要记住，对待长辈要学会尊重。你父亲对我来说，也不过这个小角色，我根本不放在眼里。那什么人才能进宋牧师的眼呢？徐秋，你带这么多人进来，想干什么？当然是救人。哦，我好像忘记告诉你了，虽然这家伙不愿意承认，但他可是我姑姑的儿子，也就是说，他是武联会会长长女的独生子。你也知道，会长他老人家没有儿子，所以这小子目前是武联会唯一的太子爷。我在这里。什么？这么重要的事，为什么不早说？啊，我要是说了，还怎么理直气壮的进来？早就听说宋牧师锱铢必报，想不到下这么重的手。哎，我可怜的弟弟。哦，对了，花圈是我送的 ，surprise。许秋，你不要胡来，这里是黑白两道约定的安全区，你敢打破这里的规矩，一定会被所有人追杀。明明是宋牧师先坏了规矩，袭击了我们的人，怎么反咬一口呢？那是因为你设计陷害我。No， 是因为你蠢。我早就想除掉你了。光这个月，我手底下就有3个小姐被你们注射药品折磨致死，他们的家属整天在我办公楼下哭丧，害我赔了好多钱。哎呀，我这个当老大的，怎么能不替他们出头呢？既然是因为色欲犯下的罪，就应该用犯罪的器官来赎罪吧。我知道你现在一定非常愤怒，他这种败类早就该死了。拿着这把刀，他会带你体验前所未有的刺激和快乐。林墨，你受伤了？你从医院出来之后去了哪里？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为什么会受伤？我没事，你走吧。不是说了吗？我没事，就算有，也是我自己的事。哥哥难道想要我给你汇报一天的行程吗？管太多了吧。语气好冷淡，为什么突然发起脾气来了？怎么看都是遇上麻烦了。怎么说我也是警察，如果是在学校遇上了霸凌或者什么事，我可以帮你。是我说的不够清楚吗？如果一个男人对你这样说，就应该识趣的走开。哥哥这样纠缠下去，我也是会厌烦的。啊，好直白。什么纠缠下去？我们两个说的根本不是一回事。就算是跟人打架，也不至于到流血的程度吧？明明流了那么多血，你什么都不说，反而更让我担心。真的好烦。说白了，哥哥到底是担心我受伤，还是担心我伤害了别人？你留在我身边不就是为了这个？
不是这样的。放心，我没有杀人。你胡说什么呢？随便哪个当哥哥的看到弟弟这样，能不心急吗？更何况我从来没有觉得留在这里是为了盯着你。原来他一直是这样的吗？就因为自己的精神问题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总是第一时间躲起来，害怕被人误解。他到底经历过多少次这样的事？不然，你留下来是为了什么？我们既不是真正的兄弟，也不是恋人，这样下去到底算什么？这样下去到底算什么？讲实话，上一次被拒绝之后，我们的关系就变得有些尴尬。那个，我们交往吧。如果是普通的恋爱关系，被拒绝就应该适可而止的拉开距离。我不愿意。硬要说留在他身边的理由，无非是担心他会被袭击。可是这些日子我一直在忙着案件的事情，并没有好好看着他，不然他今天也不会受伤。说来说去都是我太疏忽了，既抓不到凶手，又没有照顾好林梦，我真是个笨蛋。我可是从你8岁就开始照顾你，亲眼看着你长到这么大的人，就算明知道你这个小子又危险又麻烦，这么多年都从来没有想过离开你，还跟你那个，我算什么？等等，这样说起来，不就像是我从小就对他心怀不轨，被拒绝了还一直纠缠着他，就算发生了关系，还故意吊人胃口，听上去我好像个渣男啊！唉，真的是这样的话，现在才明白这一点，我也太迟钝了吧。其实我今天本来有个好消息等着告诉你，我跟局长申请由你来做犯罪学顾问。虽然你不是专业人士，但我觉得你蛮有天赋的，能申请到这个实习的机会。门开了。我有什么天赋？犯罪的天赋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怎么伤得这么重？到底是谁把你打成这样？你怎么还在这站着？快点躺下！我的天，出这么多血！哥哥真是不遗余力的想要把我拉向好人那一边的，可惜我怕是要让你失望。怎么突然抱过来？是不是很痛？实在不行，我去叫救护车吧。我不是让你走了吗？为什么就不能听话的走开？明明不喜欢我，却总是这样拿关心当做挡箭牌，让我变得这么狼狈。我什么时候说不喜欢你了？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喜欢不喜欢的？不拿自己身体当回事，也要有个限度。所以哥没有说不喜欢，是喜欢的意思吗？我怎么又问我这种问题？难道答应交往都不算是喜欢的意思吗？他究竟想要什么样的回答？顺应气氛的说喜欢明显不行，可他这么不安的盯着我，又不像是想要被拒绝。好烦，根本猜不透他想要什么。哥哥自己选吧，跟我进卧室，或者给我一拳，然后离开这里，再也不要回来了。进卧室？你这话题跳跃太快了吧？原来只是要这样的答案。为什么我会有点失望？我又想要他说什么呢？不管怎么样，最重要的是先处理一下伤口，不然会感染的。你放心，你恢复之前我不会离开的。你走吧。我说错话了吗？哥哥还真是给了我一拳呢。我终于知道这里痛是什么感觉。是我太卑鄙了，总是利用哥对我的关心把你留在我身边。我以为哥哥会喜欢上我的，只是缺少一个契机。我没法向哥哥证明我是真的爱着你，因为我天生就不正常。我对哥没有心动，只有强烈的占有欲望。我只能祈求，也许你能发现自己也抱着同样的心情喜欢我。可我越是这样急切的求证，越清楚的知道，英俊哥对我只是单纯的关心。这种感觉就像是拿到死亡通知单的病人，明知道所有的努力都是白费的。我不能再继续下去了，我害怕自己疯下去。混蛋小子，说什么只是关心，谁要关心到床上去？都答应跟你交往了，还是磨磨唧唧的，是不是个男人？到底我自己挣扎这么久是为了什么？
你这小子，你哭什么？弄得像我在欺负你一样。我今天差一点就再也没脸见哥哥了，可是想到只有我一个人在苦苦挣扎，只有我用尽全部力气才能留在哥哥身边，就觉得好辛苦。笨蛋。要被闷死了。他倒是睡得踏实。好疼！这小子是恨我吗？腰疼，不对，是浑身都疼。说什么身上有伤口，后来不是干得挺起劲儿的，感觉自己被骗了。不对，肯定是被骗了。哥哥身上真好闻，还留着昨晚的味道，好想再来一次。你打住，不要再说了，越说我越后悔。是我弄疼哥哥了吗？那干脆揍我一顿吧，反正我也打不过哥。总之这次就算了，下一次必须我在上面。占完便宜就装委屈，太狗了。还有下一次啊？不要做出一副认真思考的样子。现在可以说了吧？昨天为什么把自己搞成这个样子？我遇到了一些社会上的流氓，被袭击了。徐秋的话，这么形容也不算说谎。什么流氓敢明目张胆的动手？太不像话了！得通知片区的警察好好管理。哥哥不用担心，事情已经解决了，那个人已经被管教了，一段时间之内恐怕不会再见到他了。你的个性我一向知道，但这一次得罪的人非常棘手，我也无能为力。就算你保全了老爷子的外孙，但是本家也没有要留你的意思。拿着这些钱，找个安全的地方躲一阵子吧。您迟到了。林先生非常不喜欢别人迟到，还有，林先生不喜欢别人抽烟，也不喜欢别人靠得太近。最重要的是，千万别动林先生碰过的物品。一个老男人这么矫情，他不会还有洁癖吧？徐先生，您是少爷送过来的人，我不清楚您在外面惹了什么麻烦，但既然吃了少爷的人情，至少不要让少爷在林先生面前丢脸。寄人篱下嘛，我尽量。不是尽量，是必须做到。林先生身体不好，你最好不要惹他不开心，不然我保证你会比离开这里下场更惨。林先生，人到了。这不是长得挺让人兴奋的吗？难怪迷的姑姑连亲爹都不认。你已经长这么大了，你小的时候我们见过一次。有吗？完全没印象了。一般我见过的美人都躺在我的床上。我不常回来，你可以安心在这里生活一段时间。如果有需求，管家可以帮你安排干净的女孩，你自己不要出去。一旦你走出这里，就不要再回来了。毕竟这里只能保护你一时，我也不想惹麻烦。好吧。就这么被关起来也太无聊了。林默那小子把我送过来，是想要我查他爹吗？这么让人兴奋的事，你居然会停手？是谁改变了你？难道病治好了？小时候我可没少见你分尸动物，给我幼小的心灵留下了创伤。别装了，动物还不都是你抓来的？你只是喜欢看别人动手而已。原来一直为响尾蛇组织提供配方的是林氏的药研中心。找到自己家头上了吗？还查什么？干脆回去问你爸就好了。我跟父亲有个约定，我不能轻易回去。况且这份客户名单上的人，我还需要继续调查。不过，我可以送你过去。喂，
我可不是你想使唤就使唤的人。我的手段你也是见过，我可以杀了他们所有人，然后告诉外面的人，是你带人做掉了宋女士。你觉得，在他们眼里我更可惜，还是你？还有，鉴于你没什么信誉，这个人我要带走。还真是一表三千里，一点情面都不留。我要是被抓到，说不出牧师的下落，恐怕会被折磨得生不如死。想来我是被林默算计了吧？以他的性格，怎么可能一个人贸然闯到教会去？这小子追着县委蛇查，到底要干什么？不会真的要让 H 市翻天吧？那倒是挺有意思的。真讨厌被人差事的感觉。不过，有人？以防万一，还是要留点东西在手上。这么漂亮的肉体，突然有点不想跟别人分享了。凶手在逃逸过程中，因意外被困在密闭的隔板中窒息死亡。检方已经对案件相关人员提起诉讼，请大家放心，警方会坚定维护市民安全，绝不会放过任何一个犯罪分子。明明是老大破的案，却是别人领功，局长还要给老大降职，真的好气哦！要不说人家是领导呢，说谎换脸不青不红的。你们两个不要在警局门口乱说话。雷局长不追究我违规查案，已经是法外开恩了。老大，你就是总替别人找借口，什么时候才能支棱起来呀？哎，不知道老大你是体贴还是傻，难怪隔壁组的都叫你小天使。下雨了。你怎么过来了？天气预报说今晚有雨，我担心你。咦，气氛不一样了，看来有进展啊，老大。那我们就不当电灯泡了，我们先撤了。喂，我听到他们说的了，怎么不跟他们解释？能解释的都是废话，大道理谁不清楚？说多了反而矫情。只要能破案，他们怎么说都不重要。现在对我来说，复职才是最重要的事。我得有一个光明正大调查的身份，毕竟我答应过郑言，一定不会让他再对警察失望。无论如何，也要坚持下去。你盯着我干什么？突然想起你。喂，这是在大街上。感觉像做梦一样。哥终于不会推开我。我们现在是恋爱关系吧？我怎么会？上次不是还装作什么都没发生过就跑掉了？这小子还学会翻旧账了。好啦好啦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会补偿你的。哦，对了，这个，这个是你的斜插证明，千万不要弄丢了。我们回家吧。那是什么？醒了。一睁眼睛就看到美人，整个人都精神了。林默送你过来到底要干什么？原来是因为这个，我还以为是因为昨晚我们两个的事。你要是肯像喝醉的时候一样热情，我可以考虑告诉你。不要挑衅大人的底线，我不喜欢跟小孩子玩游戏。热情过头了，可以稍微欲拒还迎一点。闭嘴，不知好歹！如果不是因为你是夫人的侄子，凭你对林先生做的事，早就该死10000次了。原来你们财阀做事跟我们黑社会一样，喜欢杀人放火。我不过是跟心上人睡了一晚上，犯不着这么大动肝火。心上人？你在胡说些什么？这么大力气，原来可以站起来啊！我还担心腿不方便的话，好多次是不能做到呢。看来是白操心了。所以坐在轮椅上，
到底是在装柔弱，还是有什么心理障碍？我真是对你越来越感兴趣了。林先生，您小心身体，不要动气。看来是我判断失误，不该在你这种人身上浪费时间，废了他。是。联系林默，预定一个安静的地方，我要见他。是，林先生。这就是确定关系之后的第一天吗？讲实话，已经开始不知道怎么和他相处了。之前只是把他当作弟弟，现在这种关系反而让人摸不着头脑。往常来说，女朋友如果穿成这样在厨房，我应该扑上去，但这个身高，还是算了吧，感觉有点别扭，弄不好还会搞出什么奇怪的发展。在做什么？你这是在做实验吗？要不要切得这么规整？我是照着网上教程做的。那这个三角形又是怎么回事？图片上就是这样的。那是播放键。真的是这样的。哥哥好厉害。这是厉害不厉害的问题吗？脑壳疼，是我输了。这小子在生活方面真是出奇的笨蛋啊！这就是学霸的理解能力吗？还以为会过上那种回家之后就有香喷喷饭菜的生活，到头来还是要自己搞。还是我来吧，你看起来实在是没什么自理能力，不知道这么多年你自己是怎么活过来的。严重怀疑消失的5年里，他是靠要饭活下来的。不过要饭还能要出一身肌肉来，也是没什么天理。我以后会好好学做饭的，英俊哥不要嫌弃我一定会努力比你的任何一个女朋友都做得更好，让哥哥心里只放得下我一个人。不要说的像我随时都能脱身一样，你一个我已经很难应付了好吗？所以说，到底一共有几个？一共……好小子，他是醋腌的吗？都是过去的事儿，不要提了。你抱就抱，不要乱摸。英俊哥，我好饿，想你喂我。你在哪里学的这些不正经的？自己的真心话不需要学。我说过，我要在上面。这样你就在上面了。这次不要想互动过去，我肯定不会再上当了。英俊哥，我喜欢你，好喜欢。想不到我也有被工作救了的一天，这样下去不行啊！这就是年轻人的体力吗？感觉自己差点死在厨房。不尽兴啊，哥的工作真的好麻烦。哥没事吧？要不要我帮你上去？我拒绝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林先生想请少爷回去一趟。自从林默妈妈出事之后，他父亲就在名义上公开和林默做了切割。我妻子徐仁慧的自杀是长期承受精神疾病折磨所导致，与近日热议的谋杀案件无关。对此，我和家人都感到万分难过。至于林默与我的关系，要等到亲子鉴定结果出来才能确定。您是否暗示徐仁慧在婚内有出轨的行为？林默将因此失去临时继承人的资格吗？如果检验结果并非亲生，林氏将如何处理这个孩子？无可奉告。虽然最终也没有公布亲子鉴定的结果，但当时林默确实已经被赶出了林家。我决定把林默接过来照顾，也是出于这个原因。这家伙连林默后来的学费都没有出过，这么绝情的人，现在却突然跳出来找他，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又和那个叫英俊的孩子住到一起了呀？看来你们之间的感情真的很好。说起来，确实要感谢他那些年对你的照顾。需要的话，我可以替他在临川区安排一栋房子。他目前是我的恋人。那就有些麻烦了。警察应该收入很低，5000万足够他下半辈子的生活了。或者你有别的什么打算？一栋房子加上5000万，价格已经超出我的心理预期了。我会让管家安排这件事，玩够了就客气的离开他吧，毕竟是你的恩人。我明白。以你现在的身份，总归是无法和一个普通人这样交往下去的。好在你是个聪明的孩子，比当年的我更懂得进退。还是不要绕弯子，冒险找我来见面，不会只是为了听您说这些吧？是因为许秋吧？那个人无关紧要，不过是个小丑。我是想知道
你到底在做什么？邀请。你说什么？徐秋手机里的照片在我手上，虽然它有所保留，也足够让林氏蒙羞了，至少足够让我从您这儿得到我想知道的东西。这是你对自己父亲该说的话吗？你居然利用外人来算计我！与其和我生气，不如担心自己，以后小心点。毕竟徐秋这个人不太正常，一旦想要得到什么，就会无所不用其极。我看他现在蛮喜欢你的。混账！你以为你是我的儿子就可以肆意妄为吗？您刚刚才说过，我是个聪明人，我所做的不过是让不该见面的人见面而已。至于每件事发展成什么结果，都是你们自己的想法决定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？你怎么可以连自己父亲被羞辱都无动于衷？你果然是个怪物，是我跟慧慧不该把你生出来，是我的错。这种事重要吗？我想知道林氏为什么为贤伟社提供药源。你本可以直接来问我，毕竟我是你的父亲。过于依赖这种不切实际的血缘关系，不如做交易让人放心。是我私自隐瞒董事会答应了他们的要求，为了让你回来。你母亲一直对我隐瞒了自己的身世，出事之后我才知道她是武联会会长的女儿。对林氏集团来说，家族成员涉黑是最大的负面新闻。为了保全林氏，我不得不故意放出亲子鉴定的消息来跟你做切割。也正是因为这件事激怒了你外公，我本已经做好与他在抚养权上争夺的准备。林先生，请相信我们，一定会帮你打赢官司。但想不到他的背景如此复杂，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，竟然让外商切断了林氏医疗器械的供给。董事会逼我在你和林氏之间做出选择，就是在那个时候，宋议员找上了我。林先生，我有一笔买卖，相信你一定感兴趣。宋议员答应，只要我肯让药研院为他们私下提供配方，就愿意出面与你外公协调这件事。宋议员背后有3家财阀支持，国会、检察院、警局都有他的门徒。以他的权势，对我来说，其实并没有别的选择，只能答应他们的要求。他们要的药物配方是什么？我开始也担心他们想要的会是毒品，但不是，他们要的不过是一款轻度的血清素抑制剂。血清素抑制剂？难道是抗抑郁的药？达不到抗抑郁的水平，中间添加了几种掩人耳目的维生素和神经酸，可以让人在短时间内平复情绪，甚至保持一段时间内无来由的幸福感。对于长期处于高压工作的正职要员来说，确实是有效的。半滴血清素也会使人大脑中的愤怒反应更难被抑制，做出失去理智的行为。一旦被患有精神疾病的人服用，后果可想而知。难怪他们派我来的人情绪反应，作案的时候异常暴躁，之后又变得一副懦弱的样子。他们在利用这种药物控制杀人犯。我之所以将这些事告诉你，就是希望你明白，这不是你能管的事，不要搅进来。他们很快就会知道你在调查这件事，尽快离开 H 市吧。你难道没有想过，外公这么轻易就答应宋议员的条件？也许他们本来就是在给你做局。我想过，但我没得选，我不能放弃林氏，也不能失去儿子。所以该尽快离开 H 市的人是父亲。什么？即便我做出威胁您的事，您还是没有放弃我的打算吗？太过感情用事一直是您致命的弱点，像您这样软弱的人，不适合留在这个混乱的城市。如果父亲有一天可以放下那些没有意义的责任感，也许会比现在开心很多。我这辈子唯一放下责任的一次，就是拒绝了商业联姻，娶了你的母亲。但事实证明，我为此付出的代价更多。至少在我的记忆中，母亲在世的时候是快乐的。她的死是因为精神疾病，并不是您的错。您没必要背负这种自责直到现在。况且，我也没怨过你。不要试图跟你外公作对，他是个手上沾满了鲜血的野兽，你斗不过他的。他、母亲和我其实都是一样的，我们终究都会伤害身边的人，除非我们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我们走吧。结束了？他跟你说了什么？你为什么一脸吃了屎的表情？他到底跟你说了什么？你看上去像是逃出来的。他刚才跟我说要给你一栋房子和5000万，让你离开我。什么？个十百千万，10万百万千万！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。
这就是传说中有钱人的分手费吗？真是枯燥且诱人呐！我替你接受了。啥玩意儿？其实我也很想答应。哦，但是你小子吃干抹净就想分手是不是？当然不是。那你是想让我白拿人家钱是吧？还是欠教育啊？我都是怎么教你的？做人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有钱。是问心无愧啊，熊孩子。这是什么？是林墨。我是说，他怎么会变成这样了？大概是自我反省的结果。这么着急的给我们叫来，到底是什么事儿？局长给你降职之后，安排了新的组长，说要跟大家见个面，互相熟悉一下。工作就工作，搞什么见面会？新组长到底谁啊？好久不见了，亲爱的英俊先生。我想起来我家还烧着水。老大逃跑的太明显了。这到底是啥修罗场？居啊好迪，他们三个是什么关系？前任和现任。我呢，作为新组长，要对大家的工作负责，所以为了能用最短的时间了解大家的情况，麻烦大家填写一下这份表格。啊？为什么还有现居地址？这跟工作没关系吗？为了让我能随时找到你啊，这回你逃不掉了。我说你啊，为什么突然就把我拉黑了？你靠太近了，我帮英俊哥填，反正我们住在一起。哦，对，你就是英俊经常提起的弟弟啊。小弟弟长得真不可爱。老女人，好丑！你说什么？林墨，不许这样说话，很没礼貌，给人家道歉。我不要。不许撒娇。哼，是我没有教育好，我替他道歉。不过还有一件事要同步给你。他现在不仅是我弟弟，还是我的男朋友。所以如果是私人的事情找我，最好先问过我男朋友。我的？哈？男朋友？你才跟我分开几天啊？怎么就喜欢男人啊？我不是喜欢男人。那就是骗我的了。也不是骗你，这没法跟你解释。有新案子了。受害人名叫胡玉，女性，15岁，顺德高中高一3班的学生。今早5点30分，在摆放清扫工具的杂物棚里，被当天的值日生叶瑶发现。法医初步鉴定为颅面部骨折，导致吸入血液窒息而亡。啊，校园案件啊，最讨厌接手这种案件了。不是涉及校园暴力，就是家庭暴力。看到小孩子成为受害者，让人心里怪难受的。校园案件确实比较棘手，得联系青少年保护组织跟我们一同介入，先确保学生不受到惊吓。最重要的是安抚家长。我要再强调一遍，所有人执勤的时候必须保证双人在场，戴好你们的手套、口罩、鞋套，还有执法记录仪。询问前出示警员证件。面对这种案件，流程上不能有任何差错。一旦被家长抓住把柄，对警方的声誉有很大的影响。当然，如果能顺利破案的话，咱们大家脸上也都有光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案子还没办呢，满脑子都是公关。我说的有什么问题吗？这都能听见。案件天天都有，谁也不能保证接受了就能破案，但有损警方声誉，就是砸了自己的饭碗。干我们这行，在拯救别人之前，先学会保护自己，至少别拖累我啊。他一直这么讨人厌吗？唉，每个人的立场不一样吧。李先生，许久不见了。一群人盯不住一个人吗？他把6个保镖都打伤了，其中1个已经送去医院急救了。这个人是个疯子，担心他危险到你的安全，我已经调派更多人手去公司保护你。来不及了，按时间算，他已经到了。林先生，有人找。有什么条件可以直接跟我讲，别为难一个小姑娘。你手底下的人太废了，这么多人，连我一个都拦不住。真的能保护你吗？我会考虑换家安保公司。
下一次一定先让你进医院。没有下一次了，这次我就打算赖上你了。我这么喜欢你，你却叫人对付我，真的好让人伤心啊！你说该怎么赔偿我呢？把你的脏手拿开，不然我开枪了。哦，美人不要玩这种危险的东西，想杀人没那么容易的，要一枪致命，至少应该打在这里。开枪啊！我可是趁你喝醉上了你的男人，你不喜欢被人触摸的所有地方，我都摸过。哦，不止摸过。闭嘴！来，开枪打死我，打死我，你就解脱了。开枪打死我，你就解脱了。车、包包、钻石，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买给你。我们现在拥有的还不够好吗？为什么我们还这么小？你为什么非要做这种事情？你给我的所有都很完美，但我要的是你24小时在我眼前。我想把你关在这间屋子里，看你向我摇尾乞怜，就满身伤痕也不敢离开我。你的眼里只能看到我一个人。这样是不对的。去精神科吧，我和默默都会陪着你。小燕，你不爱我了吗？为什么遇到这种事情的人总是我？你自己一点都没有察觉吗？你有多么的诱人，你身上散发着让人疯狂的味道，越是完美，就越让人想扒光你的羽毛，看你遍体鳞伤挣扎的模样。我真是脑子糊涂了，居然问了一个小孩子这种问题。不要说一个男人是小孩子，这种挑衅在床上是要吃亏的。你以为这么多年对我说这种话的只有你一个吗？你不过是众多追求者中的一个，烂俗的话我已经听够了，让我看看你跟他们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吧。你在干什么？你疯了！要说我跟他们有什么不同，还真的，我也不知道，人和人之间能有什么不一样？长相、身份、金钱，追求独一无二，本来就是件很可笑的事。人总是会下意识把自己刚认识的人按照自己熟悉的方式归类。无论怎么样，我都不可能是你没见过的类型。别说话了，你需要叫医生来。你要是死在我办公室，我会很麻烦。在我看来，你也一样，和我的每一个情人都一样，漂亮、迷人，让自己血脉喷张，想要据为己有。神渣！拿我的命赌一赌，如果这一次我死了，就算我们没缘分；如果没死，我这个人渣一定会一直纠缠你。死了这份心吧，我对滥交的人不感兴趣，在我这里，你什么都得不到。你知道吗？从小到大，越是得不到的东西，就越让我兴奋。我的世界里只有掠夺，没有规则。只要我哥哥活着，徐家不会分给我们任何东西。小秋，你要记住，你想要什么都要靠自己抢。我知道了，爷爷。不惜一切手段，我都会得到你，你跑不掉的。你经历过什么样的悲惨童年，跟我没关系。我不喜欢救赎人渣的游戏。对，差点忘了，你只在乎你儿子，他可不像你想象的那么乖巧可爱。当年那场事故里，姑姑想杀的人本来就是他。你说什么？想让我继续说吗？
总得给我点好处吧？够了吧？这是你第一次主动问我，味道真好。想不到吧？你儿子8岁的时候就已经是撒谎高手了，压根没有姑姑想要自杀这回事。捕猎者的药从来不会对小孩子用，所以被姑姑注射了药物要一起赴死的话都是骗人的。是林墨想杀了他的亲生母亲。难道说林墨也和他妈妈一样？我又该拿你怎么办？请问现在案件有没有什么新的进展？我们什么时候可以进去采访？学校方面又是准备如何处理？您好，我姓陈，陈苑，是青少年保护组织的负责人。这位是周老师，是高3年级的教导主任，学校里的情况都可以问他。周老师您好，我是陈良，刑侦2组的组长。我们到现场去看一看吧。痕检员已经做完了现场采样，死者书包上的血迹与伤口吻合，初步判断为凶器。地面上有死者独自挣扎的痕迹，但没有打斗痕迹，应该是一击毙命。这面墙上也发现了血迹，但化验结果血液来自多个人，还不能确定身份。墙上有发现受害者的血迹或者名字吗？并没有。看来受害者并不是学生们的目标。学生们的目标？这面墙上的血迹是被霸凌的学生们留下的。这面墙被他们称为耻辱之墙，一旦名字被写在上面，就会成为所有人排斥的目标。看样子墙面被学校翻新过，名字已经不见了，只剩下最近留下的痕迹。老大在这里读过书吗？你怎么知道这些事？因为这面墙上曾经也有过我的名字。不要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没办法，谁让我是混血呢？小孩子总是讨厌跟自己不一样的家伙。这种积年累月的恶习，学校不管吗？至少被霸凌的孩子应该立刻向老师反映情况啊！在任何环境里，总会有人被群体排挤，不要用我们自己的逻辑强加给被霸凌的人。特别是当一个心智尚不成熟的孩子，长期处在压抑和被欺凌的环境中，恐惧、无力反抗、逃避的想法已经深植在他们的观念里，甚至在某种特殊的情况下，举报对他们来说只会招来更疯狂的报复。涉及霸凌的话，问题就更复杂了。看来要对学生们做大范围的询问了。会不会是学生之间的私人恩怨，恶意报复？仇杀会有过度攻击的痕迹，凶手只袭击了受害者一次，然后眼睁睁看着受害人因窒息挣扎致死，接着清理现场离开，每一步都是算计好的。如果凶手的目的不是杀人，突然发现对方死亡，一定会在惊慌留下线索。如果目的是杀人，什么人会选择书包这种极具不确定性的工具？真正的死因一定不是单纯的窒息。那件事后来呢？什么后来？哥哥被他们霸凌之后。后来他们每次找我麻烦的时候，我就对他们微笑，久而久之，他们自己觉得没意思，就不再搭理我了。那时候我明明已经和哥哥住在一起了，为什么从来没听你提起过？那时候我刚刚失去家人，心灰意冷，几次都想着就这样被他们折磨死算了，反正一了百了。可是你突然出现了，只要想到你还在家里等着我，就觉得要更勇敢一点，不能随便放弃。是你拯救了我。不是我救了你，是因为哥哥本来就是那么善良又坚强的人。秋天到了呢，艾草都开花了。人类其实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坚强，在最阴暗的日子里，谁都会卑微的渴望他人帮助。幸运的是，我遇到了你，而有些人没能遇到。我其实并不能理解，从来没有人敢对我做那种事。如果当时哥哥告诉我实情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不能理解，就试着去感受。要知道，无畏不是因为勇敢，而是因为你还没有害怕失去的东西。人是很复杂的，你眼中的弱点，也正是他们为之坚强的力量。我也有弱点啊。真的跟霸凌有关吗？暂时还不能确定。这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工作的失职。这所学校一直是我们教育工作的重点对象，很多家长曾经向我们反馈霸凌问题，但每次派人过来协调辅导，家长们又吵着说我们影响学生们学习。被赶出去几次之后，志愿者们也都逐渐失去了信心。我应该更坚持一点的，不然就不会发生现在这样的惨剧。我家孩子每天回来身上都带着伤，
现在连睡觉都会被吓醒。总是跟我说老师和同学都很可怕。哎，你们老师都是怎么教育学生的？妈，别说了。什么别说了？你怕什么？嘿，我怎么生出你这废物孩子？我今天就是要来讨个说法。你怎么不让他反省反省？为什么大家都欺负他，不欺负别人呢？嘿，你说的这是什么话？这还是为人师表该说的话吗？啊，你们当领导的不管一管吗？哼，反正今天不给我一个说法，我就叫记者过来曝光你们这些黑心老师。哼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哦，这是发现尸体的那位学生的家长。这个孩子经常被同学欺负，这次又遇上了凶杀案，家长肯定很恼火。那依您看，想要个什么说法？我要他向我女儿公开道歉，还有你们校方也得道歉。这是应该的。哼，当然赔偿也不能少，课程延误费加上精神损失费，至少要这个数。10万。哼，10万？我看你是存心敲诈。一个当妈的舔着脸来这里吃你女儿的人血馒头，你还有廉耻吗？难怪把孩子教育成这样。真丢人！哼，我说他怎么这么让人恶心，原来跟他妈妈一样。家里穷的吧？听说连爸爸都没有。哎呀，你傻站着干什么？你自己也说句话呀！你是哑巴吗？真丢人！哎呀，你傻站着干什么？你自己也说句话呀！你是哑巴吗？听说连爸爸都没有。没用的东西！香兰，你先回去上课，这里我来处理。大庭广众之下就暴露出对自己母亲的杀意，这孩子也不是省油的灯。你说什么？到底是什么样的怨恨，会让一个孩子产生杀死自己母亲的念头？默默和慧姐之间发生了什么事？都是我的错，整天忙于工作，家里发生的事我竟然一点都没有察觉。会不会，也许，哪怕一点可能，我如果能早一点发现真相，慧姐和默默都不会变成这样。原来你这么舍不得我呀！放心，我命够硬，死不了的。也没打中什么重要的部位，当然死不了。真没情趣，刚刚不是还为我哭了？那根本不是因为……没关系，情绪嘛，我可以慢慢教你。你还有话没讲完，你怎么知道默默和他妈妈之间的事？说来说去，还是为了你儿子。你呀，还是这么薄情。不过，看在他早晚也是我儿子的份上，可以告诉你，姑姑偷偷跟你结婚的事，其实会长早就知道了。不过，他更看重的是林默，他想要培养林默继承武联会。我不跟他打，我打不过他。你能做的只有胜利和被他殴打。还手呀！看过了。25秒，打不过我就报复狗，真无耻啊！只是麻醉剂，这个加速是不正常的，你知道吧？啊？正常人在打我的时候，不会像你这么愉快。我笑出声了吗？你想要武联会吧？你的弱点太明显了，想要什么都写在脸上，这样在外公眼前活不到成年的。开什么玩笑！你这种废物有资格说我？你好好活着，我要走了。我父亲还是不肯离婚，我还需要再做点事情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清理障碍。然后呢？宝贝，一次性说完你会把我甩掉的。你呢？你的腿为什么变成了现在这样？到底藏了什么秘密？奖励时间到。我再说一遍，我不喜欢男人。那我是女人。你真是毫无廉耻。在床上讲什么廉耻？林先生，
股东们要求您对徐秋闯进公司的事情做出解释，要临时召开董事会。你们，你误会了。滚出去！再看我挖了你的眼睛！这么强烈的占有欲，果然还是个孩子。我要的钱1分都不能少，不然咱们就这么耗着，哼，看谁能耗过谁！你给我闭嘴！闭嘴！闭嘴！啊！不好。没事。英俊哥，下次要是再受伤，我要生气了。不碍事，只是铅笔扎了一下。那个女孩呢？在旁边的房间，有义务老师陪着。我都是为了他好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我可是他妈妈。我早就说过了，是你自己的孩子的问题。他这样情绪失控已经不是1次2次了，好几个同学都被他攻击过，谁还敢接近他？你不去带孩子看病，还要来学校讹钱，不知道怎么想的。我只是想用这些钱给他转学，让他去新学校之前能体面一点。我有什么错？哼，不体面还不是自找的。你们2个就不要再吵了，不管怎么样，还是等叶瑶情绪平静下来再说吧。这3位是负责调查胡玉案件的警员，本来应该让叶瑶配合询问的，只怕现在……如果叶瑶有严重的情绪障碍问题，恐怕我们要着重对她展开调查。什么意思？你怀疑我女儿是杀人凶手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您先别急，只是例行调查，并没有别的意思。不可能的。虽然叶瑶这孩子有些问题，但是她不可能杀害胡玉。胡玉是她在学校里唯一的朋友，没有人对她比胡玉更好了。经常看他们2个同进同出，应该是关系很好吧？每次叶瑶跟人发生矛盾，都是胡玉在帮忙劝架。胡玉人缘很好，从来没见过他跟人红过脸，不知道为什么非要跟叶瑶玩在一块儿。胡玉在学校里有和谁发生过冲突吗？没听说过。他对大家都很好，经常带零食什么给大家分，平时好像也从来没犯过什么错误，给人印象不太深刻。哦，我想起来了。运动会的时候，向老师的名牌手链不知道怎么就丢了。后来我看到胡玉偷偷去办公室把手链还给了向老师。胡玉偷过东西吗？当然不是，胡玉很乖，他怎么敢偷东西啊？再说，看向老师的态度就知道，肯定是胡玉替叶瑶背锅。那次之后，向老师对叶瑶的态度就比较，算是冷淡吧。确实是叶瑶，胡玉当时说是自己拿的，但是后来我去调了监控，拍到了叶瑶偷东西的画面。我本打算找他家长聊一聊，但你们也看到了，叶瑶的家长是这种情况，通知家长，恐怕只会对孩子造成更不好的影响。那您知道胡玉为什么会跟叶瑶这么要好吗？不清楚。今天的调查就先到这里吧，辛苦您了。配合警方工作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不好意思打扰一下，请问高1、3班怎么走？高1、3班？我是公交司机。你们学校有个学生落下了药品在我车上，我就知道是高1、3班的，好像是姓胡，名字想不起来了。我查过徐旧，他目前是5联会一个堂口的老大，专靠色情产业和网络博彩业营生。虽然在5联会里地位不高，但是因为很会赚钱，帮派的人都对他十分客气。听说13岁就开始帮帮派做事，是个非常危险的任务。留他在您身边太冒险了，况且他还对您……我留下他还有用？至少，您绝对不能跟他独处，免得他又做出什么逾矩的事情。小孩子都是一时新鲜，你不搭理他，他自然就没兴趣了。唉，您被保护得太好了，像他这种刀剑铁血的人，不会懂什么礼数的。知道您今天临时形成的只有董事会的人，难道是他们派来的人？先不要太早下定论。保护林先生。是。根据那个公交司机说的，他见到胡玉哮喘发作，倒在公交车站，在旁边试图急救的人就是叶瑶。车上没人了，我送你们去最近的医院。可见叶瑶也不是个冷血的孩子。那要看验尸结果，如果和我猜的一样，
真正的死因不是血液倒流窒息，而是过敏性窒息的话，那唯一知道胡玉有哮喘病的叶瑶就有很大嫌疑。怎么了？我能不能耍个赖，先问问结果？你看出凶手是谁了吗？我能通过观察看出谁是心理变态，但不是会算命啊。哥哥是不希望叶瑶是凶手吧？我能理解叶瑶的绝望，所以更不希望她被痛苦打倒。你知道艾草的花语吗？不要将痛苦加在自己身上。但艾草花粉也是秋季最致命的过敏源之一。有人进来过。嗨，小表弟。啊，不对，以后要改口叫乖儿子了。这个人我在资料里见过，是武联会的人。铃木怎么会和帮派的人纠缠在一起？你来这里做什么？林周燕被绑架了，你现在被黑白两道盯着，冒险露面就为了他？他们是冲我来的，目的当然是为了找到你藏起来的那个牧师。告诉我牧师在哪里，我立马就走。牧师是筹码，不可能告诉你。况且你就算把他送过去，宋议员也不会放过。无所谓，那我就去跟你爸爸殉情吧。你说话好恶心，我甚至不想帮你。嗯哼。确定是他吗？没错。现在就动手，免得徐峥那小子找过来的时候麻烦。徐秋，难道不是绑架，而是帮派恩怨？住手！蠢货！我费了这么大力气给他弄过来，你当我就为了那一点人头费吗？对不起，大哥，给我盯好了。是，大哥。这里到底是什么地方？单纯绑架的话，对方很快就会联系我们勒索赎金。但如果是冲着你来的，他们是不会让你带着活人回去的。你去找这个人，我父亲身上有追踪器，他能帮你在最快时间内找到定位。如果还是找不到人的话，我会再通知你怎么做。你确定要救他？不过是跟他睡了一晚上，冒这么大风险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什么都要问原因。林墨呀，从小就这么调戏。以徐秋的性格，不会听任何人安排，一定会去对方的场子里大闹一番。这样也好，帮派闹得越凶，警方就无暇分身。只要他不知道牧师藏在什么地方，对方就没有办法。但他对救人的事这么上心，反倒让人觉得可疑。不会还有别的目的吧？英俊哥，帮我做杯咖啡吧，今晚我可能要熬夜复习了。好。袭警可是重罪，你不希望你女儿的医药费别人去交？是骗局！告诉我是谁让你来的，我也分享个秘密给你。根本没有什么交易，从一开始就是林墨的骗局。这3位是负责调查胡玉案件的警员。怎么会这么巧？又是林墨。他竟然在警方内部！什么？他竟然监禁了牧师！如果我把牧师送回去，不管什么事，医院一定会想办法保住我的。他们是来干什么的？哎，别管了，别管了，快走，快走！强哥，徐秋带人砸场子啦！他好大的胆子，敢在老子头上动土！臭家伙！他不来报信，这么大个地方，我还担心找不到呢。徐秋，别打了，我真的不知道人藏在哪里。你是猪脑子吗？谁问你人在哪儿了？我问你老大家在哪儿。他绑了我的人，我绑了他一家子，不过分吧？你做的这么绝，清河帮不会放过你的。什么清河帮？现在你们所有堂客都没了，
什么？我们上当了？你是拿我们当借口搞清河帮？H 市有一个5连会就够了。姓徐的，我答应过让你见到我，放了我的家人。你打个电话回家就知道了。我来这里是为了陪我家宝贝，外面的事情由外面的人解决。算你有种！你到这里来干什么？我的腿这样，跑不掉的。我头发里藏了东西，帮我拿出来。啊？我？怎么拿？用嘴啊，亲爱的。你做什么？你主动凑上来诱惑我的。我？你脸红的模样真诱人呢，真想现在就把你扒光。你来就是为了羞辱我吗？怎么会呢，小姑父，我当然是来英雄救美。你也知道我是你姑父。我去解决外面的人，你砸开通风口出去，不要等我，也不要回头。你疯了？他们有枪，而且我的腿。想再见到你儿子的话，就放下过去那些阻碍你的回忆。爸爸，地下室好像有什么东西，我很害怕。默默不是从来都不害怕的吗？您能去看看吗？也许是外面的野猫跑进来了，不要怕，我去看一看。我心里清楚的知道，一切是从那一天开始改变，从我踏进地下室的那一刻开始。那个箱子是属于慧姐的，它就像潘多拉的盒子。明白自己不该去触碰，却又总是想知道里面藏着的真相到底是什么。对不起，我没法面对这些事。我们离婚吧。我们可以选择抱歉，也或者帮慧姐掩盖这件事，假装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可我是如此的懦弱，我只是选择了丢下妻子，独自逃离。爸爸，地下室里的东西到底是什么？是野猫。想到那个被虐待、切断双腿的男人，我就会陷入恐惧之中。那是我说谎的罪恶，来自于卑鄙胆小的内心的嚎叫。夫人的车停在了铁轨附近，李先生，真的不需要报警吗？默默还在学校吗？啊，是的。我睡一会儿。枪声，许秋，不要等他，也不要回头。明明有过教训，这次也头也不回的逃跑就好了。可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那个人给了我不一样的期待。他疯狂的模样，分明和慧姐如出一辙，可我却没有办法选择逃掉。许秋，真是个麻烦姐，都说了不要回来。这世界上有什么事值得人追逐？只要是令我快乐的事，我都愿意不计代价去做，无视规则，无所畏惧，甚至喜欢玩弄那些胆小怯懦的家伙。看他们在我面前露出卑微的模样。为我疯狂的女人太多了，为了你，我可以去死。要做还是要死，却终究让我觉得难以满足。我追逐的到底是致死的快乐，还是别的什么东西？他们很快会带人来搜山，你和我是他们唯一的筹码。如果天亮之前林墨斗不过他们，我们两个就死定了。害怕吗？为什么回来？那你呢？为什么来救我？这句话林墨也问过我，
你说是为什么呢？你不是说我弟妹在徐秋手上，现在帮派混战，连总统都打电话来质问我，你要怎么收场？要是影响政绩，我先弄死你！对不起，是我的错，我没有想到是林默的问题，毕竟他还是个学生。不要因为年纪就傲慢地衡量一个精神变态，别忘了，他可是 IS 计划里唯一逃出来的人。是，无论如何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救出你的兄弟，至少我们手上还有林默的父亲。IS 计划又是什么？从来没有听说过。组长，饭来了。我们是来工作的，不是度假。买什么冰淇淋？忘了。好冰。林默彻底跟他们宣战了，恐怕太阴郡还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们得想办法提醒一下他。人我按照你的要求埋了，接下来怎么做？你可以回家了。最后一个问题 ，IS 计划你参与了对吗？说真话的话，林默一定会杀了我的。怎么办？我需要帮助。宋先生，我知道你弟弟在哪里，求你保护我。在石桥区的坟场，快带人去把我弟弟救出来。牧师不在这里，被那家伙耍了。喂，宋议员，没在棺材里找到人很生气吧？你能利用的人，我也一样能利用。林默，我弟弟到底在哪里？我也说不准呢。我可以让一个人去埋，就能让10个人把他挖出来。谁知道下一秒他会出现在哪里？混账！不要太嚣张，你父亲还在我手上。也根本不重要。拜你们所赐，现在任何人死在我面前，我都没有丝毫的感觉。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我要 IS 计划的全部资料。开什么玩笑！别说我弟弟的命，就是我的命也抵不上你要的东西。谈判破裂，明早10点，宋牧师会带着你的秘密准时出现在新闻大厦楼下。林先生，我已经找到您父亲的位置了，但对方人数太多，我们该怎么办？他们2个就在山上，跑不远。送。该放野兽吃肉了。我明白了，林先生，我会做的干干净净的。宝贝儿们，投胎快了。看来硬闯是正确的，这手机里就是你操纵别人的证据，看你还怎么狡辩。闵才哲啊，你到这里干什么？想不到太组长私底下这么可爱。闭嘴！开玩笑也不看看是什么场合。别打了，再打就打成傻子了。我早就说过，林默不是什么善类，他绑架了宋议员的弟弟。别告诉我你和他相处这么久，这件事你一点都不知道。啊！绑架？我弟弟都不认识议员，为什么做这种事？至少得有动机吧？只要查这个手机记录就清楚了。林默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既然闵组长已经拿到证据了，我还有什么可说？把我抓起来吧。什么？那个男的是个瘸子，他们跑不远。去那边看看。好浓的血腥味。咱们的儿子就喜欢玩些阴险的手段，以后别见他了，免得把你带坏了。附近的所有路口都有人盯着，下水道和大厦里面也都排查过了，蚊子都飞不进来。林默绝不可能有机会把人送到这里来。而且我得到消息，林默正在警局接受调查，分不出精力跟我们周旋。他该不会只是虚张声势吧？绝对不能掉以轻心。你已经在林默身上栽过跟头了，还想是第2次吗？对不起，这次一定不会再出错了。你们干什么的？总统先生今天要来接受采访，
这是准备迎宾用的红毯，去打开看看。是。林默怎么又被抓进来了？昨天下班的时候还好好的，连雷局长都被请过来了，看来情况很严重啊。学校的案子化验结果出来了吗？2组的人今天都跟我出勤。哎，老大，那林默怎么办？他还在里面呢。为了他就不办案了吗？自己的本分是什么忘记了？是，老大，我这就去叫其他人。除了相信他，我没有任何可选的办法。林默，到底是我太不了解你，还是他们都在冤枉你？你自己证明给我看吧。您看，里面真的什么都没有。人到底藏在哪里？救命啊！有人坠楼了！那些纸是什么？这是和纤维社组织交易的账本，完了，全完了。据本社今早9时27分消息，以宋康玉为首，先后12名议员涉嫌参与非法组织地下交易，已被执政党劝退。宋康玉等12人被警方逮捕，检察机关已介入调查。进去。宋议员，我们终于见面了。林默，想不到你故意被抓，就为了在这里等我。在外面见不如在这里安全。让你乖乖听话有点难度，不然我也不会等到今天才动手。死在外面，总归没有死在总统的红毯上有价值。你知道我说的是谁吧？哼，别说是我弟弟，就算我死，也不会告诉你。我早就做好了赴死的准备。想必你的儿子和老婆还没准备好。你现在还有最后10分钟的机会救他们，还想再尝试一次谈判破裂吗？你会遭报应的。还有9分50秒。你以为你赢了吗？当年的实验，所有程序都受法律保护，是在拿到你们病历且有监护人签字的情况下进行的。要怪就怪你爹妈吧。林默，有人保释你。监护人终于来了，我还怕你舍不得出来，给父亲添麻烦了。回家吧。别总摆着一副司马脸，没看到你爸的腿已经好了吗？距离我成为你爸爸只差一点点。我建议你先改口。想死吗？啊，逆子啊！杀了我，你爸爸会伤心的。英俊哥要是知道今天的事，恐怕我要被甩掉了。以你们2个的身份，这不是早晚的事吗？想要做自己的事，还想要那个小警察，太贪心了。说得轻巧。那5联会和我父亲之间，你怎么选？啊，真烦人！你是10万个为什么吗？怎么这么多问题？人在有相反答案的时候，就会下意识逃避正面回答。喂，臭小子，多读几年书了不起啊？那倒不是，对付你用不着读书。我提醒你，我父亲跟我们不一样，他只是个普通人，承受不住再一次打击。你要是想跟他玩一玩，最好先给自己选好盒子。盒子？什么盒子？你倒是把话说清楚。谢谢父亲。今天暂时不要去学校了，好好休息吧。宝贝，如果你儿子和我之间只能选一个，你选谁？林默吗？别问无聊的问题。人在有相反答案的时候，就会下意识逃避正面的回答。什么嘛，装得一本正经，这不是挺舍不得我？我儿子。等等，你再考虑考虑，别回答的这么肯定啊，可以再贪心一点。不需要考虑，